之前我答应你，我保研的名额让给江莲。早这么听话不就好了？何苦连2个小时都有？哎呀，你想通了就好。你学习那么好，保不保研也没那么重要。可阿玲不一样，她在山沟沟里耽误了那么长时间，基础上学习也一直跟不上。现在好不容易有了上进的心，你一定得帮帮她。这就是我心甘情愿追随并深爱了11年的女人，我的未婚妻。阿瑶，她比你更需要这次机会。很多人说你生性凉薄，我觉得不是，你只是不爱我罢了。10岁那年，我被江家收养，养父母对我很严格，也处处拿我跟他们的13儿子比较。跟你说过多少次，做我们江家的少爷要识大体。学校成绩出来了吗？要是阿玲没有走丢，绝对不会只考99分。去，今天所有的才艺课加倍，做不完不许吃饭。那段时间我过得很艰难，每天上不完的课，挨不完的骂。我以为今后只剩下压抑、灰暗的人生，直到我代替江陵和池家继承人之间联姻。它就像是一束完美的光，照亮我灰暗不堪的人生。可如今，一切都变了。过几天去马尔代夫，我带你去潜水。我不会游泳，你带江陵去吧，他从小就是游泳冠军。那你想去哪儿？我来安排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你发烧了，等我，我去给你拿药。喂，怎么了？池芊芊，我肚子好疼啊，我快死了。等我，我马上就到。爱与不爱，原来这么明显。既然护不顺你的心，那我也该离开，回到我亲生父母身边。哎，你们说出国的事儿，我答应了。等我这边课程结束，15天之后，我找你们团聚。
先生，您今天的药就已经输完，可以办理出院了啊！记得多问一会儿，以免出血。这小哥太可怜了，好在发烧昏迷之前给医院来了急救电话，否则这后果不堪设想。对呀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都这么久了，也没有人来看，连一个电话也没有。想要，就让所有的伤痛保留在这儿吧。之前姐，都怪我，吃个冰激凌就得肠胃炎，还得劳累你在医院照顾我一整晚。你呀，就是从小吃的苦太多了，体质太差。以后我陪你，慢慢把身体养回来。小心呀。世贤姐，你一整晚没回去，安安我哥不会介意吧？他没资格介意。世贤姐，你一整晚没回去，安安我哥不会介意吧？他没资格介意，他没资格介意。原来11年的付出，只能换来一句“资格”。姐，你来这干什么？你又想对阿玲做什么？上次阿玲出车祸的时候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阿玲怎么样？没出事吧？你少来冒头耗子了！阿玲说她的车只有你碰过，是不是你做手脚，阿玲才会出车祸？我不是，我没有。你少来狡辩！难道阿玲会拿自己的命来污蔑你吗？非要赶走阿玲，简直是不择手段，太令我们失望了。姐，小耀，我知道你想干什么。小耀，我知道你想干什么。你看见阿玲和池浅在一起，心生嫉妒，是不是？我不该嫉妒，而且是我未婚妻。小耀，你可真够不要脸的！你只是阿玲的替身，你别以为在江家过了11年的优渥生活，就心安理得，觉得这一切都是属于你的。你早该醒醒了！你现在所拥有的一切都是属于阿玲的。你识相的话，就主动离开池浅，只要阿玲开心，我们还能像以前一样对你。像以前一样，以前无论我多么努力，获得什么成就，永远都只会被你们嫌弃，只因为我不是江玲。爸，我参加了学校篮球赛，拿到。别拿这些没用的东西出来！我说没说过，让你把心思都放到重要的事上。这么些年过去了，你身上是半点阿玲的影子都没有，愣着干什么？去进去！姐，祝你生日快乐！蛋糕我只吃大品牌的，像这种不知道什么面粉做的，我才不吃。来江家不是我的意愿，是你父母主动领养我的。现在江玲回来了，我也甘愿主动离开江家，把一切都让给他。可你们为什么不愿意呢？为什么？总不能是因为舍不得你吧？当然是为了江家的名声啊！总不能是因为舍不得你吧？当然是为了江家的名声啊！原来是这样，江家不敢承认找到亲儿子就抛弃养子的恶毒事实，所以
就眼睁睁地看着江陵夺走我3爷的一切，所以，我从始至终在他们心里就是个没有感情的替身。当当，阿耀，20岁生日快乐！以后呢，这就是你的家，除了你跟我，谁都没有资格进来。之前，这不是我的家，是我们的家。阿耀，快下来！可是我不会游泳怎么办？没事儿，以后我教你。阿耀哥，阿耀哥，你回来了。我今天来是特意感谢你的，谢谢你这么大方，把自己努力了3年拿到的保研名额让给了我。你怎么进来的？瞧你这话说的，当然是之前姐姐给我的钥匙，我才能进来的。她最近一直都在我那边住，正好今天她有事儿，所以拜托我过来帮她取几件换洗的内衣。拿了就走。阿耀哥，听说你不会游泳吗？那你说池晨姐的这个游泳池是给谁建的？对了，你应该还不知道吧？我小时候游泳可厉害了，还拿过游泳冠军呢。你喜欢游就游吧，毕竟你现在什么都干不好，有一个好身体，能让爸妈少给你担点心。阿耀哥，阿耀哥，我求求你了，救命！救命！阿耀哥，阿耀哥，你不要推我下去！阿耀哥，你疯了吗？爸，阿耀哥想把我推下水，我这还是生着病呢。我没有，是他。听你姐姐说你刚出狱，本来我们还想来看看你。洋洋，你怎么能这么恶毒呢？阿林到底什么地方得罪你了？你一而再再而三的陷害他，你这是要害死他呀你！真是个不折不扣的白眼狼。泳池而已，又淹不死人。既然他想推阿林，那就让他尝尝泡冷水的滋味。之前，原来你对我还有那么一点点在意。你有完没完？上次害阿玲出车祸不够，你还要害她？师姐姐，你就别怪阿耀哥，你应该阿玲，你没必要替他说话。我看他就是死性不改。看在我们认识这么多年的份上，我救你这一次。如果再有下次，我不会这么客气。师姐，你们总是这样，
一次又一次的选择相信江莲，可明明江莲每一次都没有受到伤害，真正遍体鳞伤的人是我。呀，我的玉扳指不见了，应该是刚才丢在游泳池了吧？站住！我问你，是不是你刚才把阿玲推下水的时候，把她玉扳指也扔到泳池里了？我没有推他，也没有扔他的玉扳指。我明明看见你拽上阿玲的手，要把她往水里推，你还狡辩！这要是别的扳指就算了，可这个扳指是爸爸妈妈送给我的，我被拐的这些年，全靠着这个玉扳指才能睡得着觉。越想着有朝一日能再见爸爸妈妈一面。小雅，你今天要是不去泳池里把阿玲的扳指找回来，我跟你没完！那是他的戒指，与我无关，我不去。你说什么？要不是你把他推下水，他的玉扳指能丢吗？你还有脸说跟你无关？反正你们也只会相信他。这戒指，爱谁信谁见。你是要气死我！你也要拦我？这是你欠的。我不欠任何人。爸妈，池倩姐，不要这个玉扳指，不要，我吃安眠药也能睡得着。阿玲啊，你就是太懂事了。安眠药柜子里摸的是。站着！这个送给你，我答应你，以后只要有它，你说什么我都会答应。你要为了他用掉我们之间的约定？去，见我人。之前，自此之后，你我不干不净。你要为了他用掉我们之间的约定？去，见我人，见我人。爸妈，要不还是算了吧。阿耀哥哥太拼命的话，池倩姐姐会心疼的。你呀，就是太善良。就是，那他上次害你出车祸，要不是你替他求情，我能轻饶他？这是他欠你的。江瑶，你变了，嫉妒就让你变得如此丑。怎么了？妈妈，我让他跑进福哥哥一把，你知道，我就退了。这可恶的畜生，太平不全，反把自己打进去了，你活该！
师姐，你应该去跟阿玲道歉。师姐，从此你我再无关情。喂，我想好了，不用办短期签证了，申请永久移民吧。还有什么能比眼下更让人失望的？签证已经办完了，还有3天，把学校里的实验报告写完，我就能离开了。他的心里时时刻刻都装着江陵，不可能注意到我吧？你要去哪儿？怎么了？我今天在大使馆门口看到你了，你要去哪儿？我的实验结束了，马上就要出成果。导师帮我报名了美国的一场学术讨论，让我参加。对呀，他这么爱我，我怎么会觉得他要离开我呢？想看剧吗？我陪你。你今晚不用陪江玲了。哎，我困了，先去睡了。阿耀，明天黄记酒店庆祝阿玲保研，你个当哥哥的别忘了买礼物啊！他好像跟以前不一样了。江先生，这是石小姐让我交给您的。你喜欢呀？算了吧，我觉得它有点贵。确实，这样吧，等你保研成功了，我买来送给你。之前呀，你想的还真是周到啊。多么和谐的一家人。阿玲，怎么了？没怎么，就是阿耀哥的实验有结果了，据说是十分重大的突破性发现，大家都在群里恭喜他呢。这个阿耀肯定是故意的，专门选择今天公布这个消息，为难。一天天的到处找存在感，家里人不愿意搭理他，就在学校里找存在感，真是恶毒。哎呀，他今天所拥有的一切本来就是阿玲的嘛，我都搞不懂他一天得意个什么。我这就把他给叫过来。爸，把他叫过来也没用，他永远是那副死猪挖开水烫的样子。我倒是有个好主意，能让阿耀不再这么嚣张。什么？让他把科研成果让给阿玲不就可以了？到时候阿玲就是科研天才，
别说保研，直播都不在话下。真的吗，姐姐？哎，就按你姐姐说的办，反正她今天所拥有的一切就应该是你的。我们可是养了她11年呢，一个小小的实验成果而已，让给你又怎么了？可是又怎么了吧？我跟江耀关系一向不佳，我去说他肯定不会同意的。师姐，你觉得呢？之前你会答应吗？好，我去和阿耀说，让他把实验成果让给阿玲。哎，阿耀，怎么又弄这么晚？实验成果不是出来了吗？出来。恭喜你啊，阿耀。之前，希望你是真心恭喜我，希望你不要开口说出那个残忍的要求。阿耀，你把这次的实验成果让给阿玲吧。阿耀，你学习好，天赋又高，你没有这个实验成果也不算什么的。可阿玲她不一样，她马上要读研了，身上没有一个学术文章傍身是不行的。我学习好，我天赋高，你难道看不到我的努力吗？我没日没夜地泡在实验室里，手被药水泡得脱了一层又一层的皮。我用了我无数的心血和努力，才换来了今天的成果。之前你没有心吗？是，你是很努力，可那又怎么样呢？江耀，你别忘了你的出身。你替阿玲在江家过了10几年的好日子，现在为了她做一点小小的牺牲，不应该吗？做人总应该懂得知恩图报吧，你不能总想着成为一个只知道索取不知道回报的白眼狼啊！没关系，只要你让着阿玲一点点，我就不会和你分手，就当是对阿玲的补偿了。补偿？白眼狼，这就是我深爱了11年的女人，爱到最后，她只觉得我是个白眼狼。之前，你就当我是白眼狼吧。实验结果我不会让给江玲的，这一次，我绝不让。他居然推开我！阿耀，你是我见过最努力，对我来说最重要的人。江耀，你能不能大度一点？阿玲刚回来，你知不知道她这些年吃了多少苦？这是你欠了的。我不欠任何人。哎，江先生，石小姐早些时候收拾东西搬走了。姐姐，还有哥怎么能这么对你呢？大不了
我不要他那个实验成果。不行，这实验成果对你来说很重要。可是，我见不得姐姐因为我受委屈。没事，我来处理。您好，是实验室的方导师吗？妈妈，哎，帮我把这些都丢了吧。扔了。江先生，这些都是您的私人物品，我看还有不少是池小姐送您的，您确定都扔了？都丢了。哎，可是……对了，这个月工资我双倍打给你，周末你再来打扫一趟，以后就不用来了。江先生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您是要走了吗？哎，江先生，我能看出来，池小姐眼里是有您的，只是香菱回来了，对吧？没事儿，我们有缘，以后还会再见。哎，之前，你放心，明天我就把一切都还给香菱，也包括你。那些承诺提起人心里，还是我。马上，只要写完报告，我就能永远的离开这个地方了。喂，方老师，我的实验报告马上就要进行最后汇报了，为什么实验室我进不去了？江耀，从今天开始，你不再是实验室的成员，不能进入实验室。为什么啊？江先生，你还是走吧。我要赵老师问个清楚。谢谢大家。我努力了这么久的研究，现在终于有了成果。明天我在黄记酒店请客庆祝，大家一定要来啊！好。哇，黄记酒店那里可是好贵的，开什么玩笑？江林是江家的大少爷，一顿饭对他来说能算什么？就是，江大少爷人帅又心善，又获得了许多科研专家的认可，简直是太强了。比起连拿3年奖学金的学霸江耀，江林才是真正的科研天才。我看江林这个实验成果怎么和江耀的长得一模一样？你该不会是抄袭江耀的吧？各位，江耀昨天发布的实验成果其实是抄袭阿林的。啊？这是阿林记录的实验笔记，里面事无巨细的记录了阿林这1年多的实验成果。不信的话，可以看看。江玲的笔记详细精准到了每一个小数点，看来真的是江耀抄袭的江玲。亏我一直把江耀当成我的科研男神、精神榜样，没想到他竟是个抄袭狗。我没有抄袭，那是我的实验，那是我的笔记。你口口声声说这是你的实验成果，那他为什么在阿林手里？对呀，就是啊，不是啊。这1年多的实验室打卡记录，每一份日报、周报，不是你们想偷就能偷得走的。不信咱们就去问校长啊！校长，这人信不知道怎么来了。放心，事情安排好了。校长，我解报，有人偷。
江耀，我收到实名举报，你之前发表的研究成果是抄袭所得，而且经过调查，情况属实。我们学校绝不允许任何抄袭行为出现，所以要对你进行退学处理。什么？我抄袭？大家都听到了吧？校长都亲自来开除他了。江耀，真不知道你是怎么好意思来找人家江少爷对质。你们说找到我抄袭行为，我要看调查记录。哎呀，行了，闭嘴吧你！丢人现眼的东西！你到现在了，怎么还好意思污蔑你的弟弟？赶紧给我滚回去！听见没有？听说你是江家的养子，但你却抄袭江家甄少爷的实验成果。你这样的行为，江家还会承认你的身份吗？我最后再说一次，我没有抄袭。至于江家是否承认我身份，那不重要，反正我也不认他们。放屁！我打死！这一巴掌打断了你我的父子情谊，要是再打，就别怪我还手了。江耀，你怎么能这么对爸呢？就是各位，这个江耀虽然是我江家的养子，但是自从我把他从孤儿院里回来以后，我一直拿他当亲儿子一样疼爱，我无微不至的照顾他、爱护他。没想到他从小就生性顽劣，撒谎成性，屡教不改呀！就连他初中、高中乃至大学的所有考试，都是依靠着作弊才取得优秀的成绩。如今，他又为了他那点虚荣心，抄袭他弟弟阿玲的劳动成果呀！试问，这种品行不正的人，怎么配成为我江家的儿子呀？所以，我今天只能忍痛的宣布，从今天开始，江家和江耀不再有任何关系。抄袭狗，我会把你放在网上，去死吧！人滚吧，抄袭狗！去死吧，抄袭狗！狼心狗肺的东西，江家好心收养他，他居然还抄袭江家亲生儿子的实验成果，这种学术界小猴子，你去死啊！前往铺天盖地的谩骂、诅咒，这份离别大礼我收下了。阿耀，阿耀，你会听我话的，对不对？你先下来好不好？过来。阿耀，你以前最听我话的，你现在怎么变成这？之前我的实验报告是你拿给江玲的对吗？还有我的实验记录也是你删除的是吧？甚至跟着江家人逼迫学校扭曲事实逼我退学的人也是你。之前呀，之前我真是没想到，当初我最爱的人，如今是伤我最深的人。阿耀，你别想那么多好不好？这些对你来说都不算什么的。无论如何，你都是江家的孩子，是我的未婚夫。你这样，这次的事情我补偿你好不好？你先过来好吗？之前，如果以前我听到你这么大方承认我的身份的时候，我肯定不顾一切回到你的身边。可是现在我不需要了。阿耀，你先别说那么多，你先过来好不好？来，过来。阿耀，我知道你现在心里不舒服，你不痛快，但你能不能不要用这种方式来闹，用这种方式来博取我们的关注呢？你觉得我上来是为了干嘛的？自杀吗？那难道不是吗？看风景罢了。配怎么自杀？你们不配。喂。少爷，您等已经安排好专机，11点我们来接您。好，有时间的话，今天11点医院门口见一面吧，就当是画上一个彻底的句号吧。哎呀，
什么我觉得你变了，变得和以前不一样。石姐姐，我在黄记酒店请客庆祝实验成果圆满落地，我好想你能过来呀。好，一定支持的。对不起，阿瑶，我下次一定补偿你。少爷，林董让我们接您去机场回美国。少爷，要等人吗？走吧。再见这里的一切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不是故意烫到你的，我看看，疼不疼？疼不疼？石姐姐，好疼啊！你得补偿我。哎，你看。我没事，你没烫到吧？没事，你的手。我没事，这药都洒了，我给你重新冲一碗，你乖乖喝了，把身体养好，好吗？我怎么没想到，被这么烫的水烫的，怎么会没事？石姐姐，你想好怎么补偿我了吗？石姐姐，你要去哪儿？哎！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现在无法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我还不接电话，还在闹脾气。我现在有时间了，你在医院门口等我吧。走。江阳，我给你发消息，你为什么不回我啊？你说话！你谁啊？这个病床之前的病人呢？早就收拾东西走了呀。走了呀。我问你，这个病床之前的病人呢？江耀先生早上就已经搬离出院了。走了？那你们为什么没人通知我呢？抱歉，请问您跟江耀先生的关系是？我是他未婚妻。啊，这出不出院的，不应该是你们家属心里最清楚。
那他自己不声不响的就出院了，你们医院也没人通知我，我怎么知道？那江耀先生之前发烧昏迷住院，都是自己一个人打车来的，而且他发烧昏迷这么多天，也没有人来看望他，连个关心的电话都没有，自然是以为他没有家人的。那这次出院，我怎么知道跟谁打招呼？你发烧了，等我，我去给你拿药。喂，怎么了？石芊芊，我肚子好疼啊，我快死了。等我，我马上就到。我以为他只是普通的发烧，不知道他这么严重。谁让他不果断将名额让给阿玲，非要临2个小时内高烧，也只能怪他自己。对了，如果你是江先生未婚妻，那你帮我把这个药给江先生吧。这什么药啊？江先生之前被重物砸伤的时候，我们查出来他有低盐综合症，严重的时候心脏可能会骤停，所以说为了以防万一，我们给他开了一些特效舒缓药。怎么可能？他身体一向都很好的，每天都养尊处优，他怎么可能得这种病？人在长时间泡在水里的时候是有可能有这种症状的，你们还是想一想有没有让他长时间浸泡在水里吧。哦，妈，要不还是算了吧。阿耀哥哥太拼命的话，石芊姐姐会心疼的。你呀，就是太善良。这是他欠你的。不能长时间待在水，他怎么不早说呢？可要不是他把阿玲的玉扳指扔进泳池里，我们也不会让他下水去找。所以这一切都是他自找的。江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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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别闹了，你快出来好不好？他去哪儿了？江耀呢？江先生很久没回来了。之前他给我们把公司都结了以后，就把我们辞退了。今天我也要走了。把你们都辞退了？是的。真是出息了！先是自杀博关注，现在又把保姆辞退，他到底想干什么啊？池小姐，江先生很早就收拾东西走了，还打包了一些东西让我扔掉，因为我看都是他送给您的，我不敢随便做决定，就都给你留下了。您自行处理吧，我先走了。江耀，你整天躲在房间里，到底在干什么？真是。我知道你喜欢狗狗，但是你狗毛过敏，不能摸它们，所以我就给你做了这个。以后啊，你就能拥有很多狗狗了，而且还不用怕过敏。我呀，还给他们手里安了。整天正事儿不干，就知道弄这些破玩意儿。I love you， 陈小姐。路边看到狗狗就会停下来，刷到狗狗视频就会暂停，看到狗狗声音就会笑的池浅公主。我是你的3号狗狗，宝儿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你不是说会一直陪着我吗？你怎么可能会收拾行李走掉？
换上模糊面具。哎呀，来了。哎呀，这枣糕发糖快，直接涂在肚子上容易烫伤，所以就先涂在我的手上，就没有很烫了。以后有我在，你的痛经就不怕了。你不会走了，对不对？你就是在跟我闹脾气，你在等着我哄你，对不对？你还知道回来呀？江阳，等我再见到你，我一定要让你好看。江阳，我限你10分钟之内立刻到我面前，否则我就再也不理你了。敢拉黑我？江阳，我告诉你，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The number you have dialed is busy. Please try again later. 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。这次绝对不会原谅你，绝对不会原谅你。美女，要喝一杯吗？快，池小姐这两天心情不好，别往枪口上撞。10天了，江阳，我都已经好言好语的给你发了那么多消息了，你居然还不回来？怎么回事？听经理说你这10来天天天来喝酒。阿玲还问我呢，给你发消息怎么不回？我一会儿打电话给阿玲解释。你这2天看到阿耀了吗？谁？江耀。我找了他10几天，都没找到。找他干什么？他那点心机你还不知道？无非是闹脾气、玩失踪，等大家心软了再出现呗。他这个人心思重得很，惯会耍些小手段。这次肯定又是故意离家出走，找存在感喽。可这次时间也太久了。池显天天来这喝酒，该不会是为了江耀吧？难道他还在意江耀？不行，阿玲那么喜欢他，我一定要想办法帮阿玲。我今天来是提醒你，明天可是阿玲的生日了，你记得准备礼物。方教授，这10天我看你一直在找江耀，我知道你还是挺在意他的。有些事情我想让你知道。阿耀的实验是为我做的。3年前，江耀突然来找我说要改变实验方向。胡闹！你研究的方向一直是菌科工学，现在突然要转成医药方向，转移方向就意味着你今后的实验更加耗费心神，更加的艰难。
也就是等于你过去所做的一切都要从头再来，你知道吗？我不怕难，也不怕重新开始。我的未婚妻，她心脏不好，我想我的医药实验做出来，万一她以后心脏出了问题，我就能救她了。不过我想，我的实验她一辈子都用不上，因为我想要她一辈子都健康、平安。你心脏出大问题的概率大概是1/1000，可江耀就是为了这1/1000，用了3年的时间，整整3年，1095天，他用尽一切，就是为防你这一丝的危险。他耗尽了心血，终于成功了。可是我却亲手为他把心血让给了江林。江耀，你为我做的这些我都知道了，我也知道你赌气离开是为了让我哄你回来，可你再不出现，我就真不找你了。阿耀啊，你的病呢终于治好了。明天呢，我就向各大分公司宣布，你来继承林氏集团。我这突然空降，大家可能会感到不满，我想还是再等等吧。也是我考虑不周了啊。那这样，儿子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跟爸爸说，爸爸全力支持你。在过去的11年里，我一直是按照江家的意愿活着，成为江陵的影子。不过如今已经脱离关系了，我想做自己喜欢做的事儿，为自己而活。好，轻舟已过万重山，阿弟，以后有爸爸妈妈还有姐姐保护你，你想做什么就放心大胆去做，谁要是敢欺负你，我第一个不答应。我之前报名过国内最有名的实验比赛科路，我还是想要报名参加。科路？对，就是那个每3年举办一次的科路比赛，我上一次也参加了，不过用的是假名。宝贝儿子，你知不知道这个科路啊，是我们为了纪念你特意举办的实验比赛。什么？儿子，当年呢，你10岁之前没走丢的时候，你成天就愿意捣弄这些实验，成天瓶瓶罐罐的。后来你走丢了，爸爸妈妈呢也找了很多的门路。这11年来，我们之所以坚持比赛呢，就是抱着一丝希望，希望呢能够找到你。终于皇天不负有心人呐！3年前你比赛获了奖，这不，爸爸妈妈顺藤摸瓜就把你小子找到了。儿子，咱们一起回国，宣布你的身份，找江家人算账。原来这就是被家人真爱疼爱的感觉啊！这次比赛我还是想要隐藏身份，这避免拿了奖还会被别人说是走后门的。至于江家跟池浅，我不想再跟他们有任何关系了。池浅，你怎么这么早就来了？我们都还没换礼服呢。陈妈，去把我们礼服拿过来。大小姐，你们的礼服没准备。没准备？明月，礼服的事儿不是都交给你准备的吗？怎么这事儿你都办不好吗？我不是把图片跟尺寸都发到主管手机上了吗？你不会拿着图片啊，就跟财务拿钱买吗？主管手机在江耀少爷那里。好个江耀，自己离家出走就算了，居然还将主管手机都偷走。等他回来，看我打到他的手这个头。大小姐，江耀少爷没偷您手机，是您之前说过家里的事情太繁琐，很早之前就把手机给江耀少爷了。他说以后家里的大小宴会、平日出差应酬穿的衣服，都要让江耀少爷按照图片上来安排。我让他保管主管手机，是为了锻炼他的审美，提升自己，以便更好的融入上层社会。没想到他自己闹脾气，离家出走，还故意将手机也偷走，这不诚心破坏阿玲的生日宴吗？故意离家出走，还带走手机，真是坏透了。阿耀没拿走手机，是阿玲之前求我，让我把阿耀的手机给他。现在手机在阿玲身上。就是想为家里分忧，所以才拿的手机的。再说了，这10天跟爸爸妈妈在国外玩，就没注意姐姐发的消息。没事的，儿子，这样都怪那江耀，明知道这些事繁琐，还故意把手机给，这不是故意刁难人吗？
你们这地也没有处理，这房子的各个角落都没有打扫。我们出国玩了10天，你们这样敢偷懒？你们怎么回事？不知道我们今天家里要举办宴会吗？还不赶紧打扫？还有那些酒水宴席，赶紧摆上来呀！客人还有10分钟就到了，他来了我给他吃空气吗？酒水也没有备。你们什么都没做，是要造反吗？你们夫人，不是我们不做，江耀少爷来的时候是您说的，这江陵少爷享受不到的人生，他也不配享受。还说要让他多干活，又吩咐了家里大小事务、吃穿用度都得让江耀少爷亲自亲为去采办，我们都不知道在哪儿买。每个月给他200块钱的生活补贴家用，如果做不好的话，就不让他吃饭睡觉，也不允许我们插手。谁要是敢帮忙，就扣除工钱。刚来那年他不是才11岁吗？是。苏雪，我把家里的事交给你来打理，你竟然推给一个11岁的孩子，让他做了这11年呢！他一个孤儿，之前没有人教他做事，我好心锻炼他的能力，不然一个家务事都办不好的男人，哪还能办什么大事啊？阿姨，1个月200补贴，连正常买菜都不够，更何况你们江家是名门世家，吃穿用度都要用最好的，他这11年到底是怎么扛过来的？你是说我在虐待他吗？他钱不够不会当财务拿吗？我也没说财务那里不能拿。阿姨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想起来了，江耀少爷是跟财务拿过很多的钱。看吧，他还是知道拿的，搞不好啊还拿了不少钱，偷摸的花在自己身上，我们都不知道呢。但是江耀少爷每次跟财务拿钱，打的都是借条呀。他每次借完之后，都会坚持打工赚钱去还。你看，这么多欠条，加起来还不到1000块，这1000块还不够我买双袜子呢。这上面还有还款日期，他都还完了。现在是说这个的时候吗？这客人马上都要到了，我们什么都还没准备呢。你们是想让整个云城的人都看我们江家的笑话吗？你们赶紧去，给我去采买那个酒水宴席去，还有那个礼服，去穿着以前剩下的。老爷，这全家的礼服以往都是夫人让江耀少爷手洗的，现在他不在，礼服全脏了穿不了。这还有宴席，平日也都是江耀少爷他亲自采买，我们都不知道在哪儿买。家里很早之前就辞退了厨师，平日吃饭也都是江耀少爷给大家做的，还有宴席也都是他一个人给大家准备的。不说平时的饭菜，每次宴席标准至少上100道菜，都是他自己亲手做的。哎呀，药啊，还不赶紧拿药来！夫人，这老爷的药平时也都是江耀少爷亲自给准备的，我们都不知道他放在哪儿。不偏吵了，赶紧给江耀打电话，让他回来呀！我也没有他这个联系方式啊。一个坏透底的货哥，我才不会留他联系方式呢。我哥讨厌我，他怎么可能给我他的联系方式？一个当妈的，一个当姐姐的，一个当弟弟的，你们居然连他的电话号码都没有存，你们拿他当过家人吗？啊！石小姐，你呢？我有，可他已经10多天没回过我消息了。什么？这客人眼看着就要到家门口了呀！先抓紧订个酒店吧，虽然失礼，但现在只能这样了。快准备！哎，我记得江家人的宴席是全云城数一数二的，办得最有品的，如今居然临时换地方，这么失礼。明月，你明天就让江耀赶紧回来，不就是让他把科研成果让出来吗？这个逆子，他就那么在乎那个科研天才的称号呀，非得跟我们较这个劲儿。他这是故意离开，让我们发现江家都是一切他在打理，变着法的让我们发现他的付出，好让我们愧疚。怎么敢真的离开？明知道我会乱成一团，还不回来，哼！果然不是亲生的，就不会真心对我。别管他，等到天花没了，自己就会回来认错的。原来我们以前都是这么对你的，无论做什么或不做什么，都习惯性的怪你、怨你。哎呀，我好像真的错了。感谢大家今天能来参加我的生日宴。今天
我有一个特别重要的愿望，想要一个人帮我实现。石姐姐，石姐姐，你知道我对你的心意的。阿玲，我一直都拿你当做我的弟弟，我的男朋友，一直都是阿耀。可阿耀不是已经走了？不会的，他只是有点生气了。等他消气了，他一定会回来。之前是阿玲走丢了，不得已才让江耀顶替了阿玲和你的婚约。这现在阿玲已经回来了，这婚约自然应该还给他呀。那个江耀有什么好的？任性妄为，品行恶劣，哪里比得上我们阿玲呀？够了！等阿耀回来之后，希望大家都不要在他面前说这种话。林氏官宣了一条新消息，将在10日后举办新一届的科洛实验比赛，而且这次还提了奖励比以往更盛。林氏可是国际第3强啊，资产上万亿的集团。哎，听说呢，林氏每年的科研实验比赛获得第1名的选手呢，都会获得林家的神秘奖励，家族企业那更是上一层楼啊。阿玲，你可是被学校称为科研天才，你可以比赛试试。不就是做实验吗？放心吧，姐、爸妈，我一定会拿一个第1名回来的。石姐姐，我也会让你看到，我比江耀要优秀1万倍。说得好，不愧是我江家的儿子。果然有我江家的血脉，要比养在身边的那个江耀强得多。儿子，你这一次如果能考成第1名的话，那么我们就能够得到林家的扶持，说不定我们江家就能登上国际舞台喽。把这里腾出来，好好消毒打扫，给阿玲做练习实验室。防狼喷雾怎么跟市面上卖的不一样啊？这是阿玲给我做的，难怪她突然让我打扫这里，原来是为了给我惊喜。大小姐，这个防狼喷雾器是江耀少爷3年前给您做的。什么？不可能！他虽然会做点实验，但那是3年前。再说了，他的东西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大小姐，这就是江耀少爷给您做的，他的实验动手能力您是知道的。况且，这里就是江耀少爷的房间。你说什么？这里是他的房间？不可能，这里根本不可能住人的。再说了，我们江家虽然对他严格了一点，那也不至于让他睡这种地方，这么闷，又没有空调，又臭又闷的。江耀少爷自从来到江家，我是看着他长大的，他就是住在这儿住了10多年。你看，这是他的衣服，这是他的鞋子。大小姐，您从来都没有来过这儿，当然不可能知道他住在这儿，您更不可能知道他每天都在制作小物件给您，还有夫人、老爷。所以，这个保护神器真是他给我做的。这鞋子，这双鞋子是您送他的礼物，但不合脚，可江耀少爷仍然坚持穿着。他说这是您第1次送给他礼物，脚后跟磨破了，他也舍不得脱。每次穿完之后都得洗得干干净净的，可宝贝。那姐，这是你送我的吗？你还第1次送我礼物呢，我一定好好爱护它。一副穷酸样，赶快把你那双从国人带外的破鞋丢掉，臭死！姐，肯定就是嘴硬心软罢了。一双破鞋子而已，他至于这么宝贝吗？这绳子怎么会在这里？拽，身材还挺丰满，想把你弄死，就办了你！这真是当年绑我的绳子。当年要不是阿玲救我一命，我早就死了。
这绳子为什么会在他这里？难道是他联合那个混混一起陷害我？大小姐，您弄错了，救您的人是江耀少爷，不是江陵少爷呀。不可能，我知道江耀10岁就在江家长大，你对江耀比江陵亲，但你不能为了这种品行不良的畜生撒谎。撒谎是江耀顶替阿玲救了我，明明就是阿玲救了我。大小姐，怎么了，姐？我在江耀的房间看到了当年混混对我行凶的工具。你说你当年救我的时候，有没有看到江耀的身影？哎，姐，虽然我也不愿意相信那是阿耀哥做的，但那天晚上我确实看到他在南区的小树林里面鬼鬼祟祟的。姐，看来真是阿耀哥和那群小混混一起做的。小树林，晚上。啊？可我出事那天明明是下午，而且是白天。姐，那天阿耀哥还拿了根棍子，我看见他我就害怕，我就躲起来了。姐，明明是江耀救的你，你却误以为是我救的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让误会再加深一点吧，直接让你误以为是江耀联合混混要害你，这样你就能更恨江耀了，恨不得杀了他。当年是阿玲救了我，又抱着我回家，可现在为什么时间、地点，甚至连伤害我的绳子，他都说错了？姐，你怎么了？你别怕，现在阿耀哥已经……姐，我先接个电话。大小姐，江陵少爷都不知道您是在哪儿遇害的，这下您总应该相信救您的人是江耀少爷了吧？就算不是阿玲救的我，也不可能是江耀。他有凶手当时的绳子，就是他联合凶手害我。陈妈，你知道那2年我是怎么过来的？那件事一直是我过不去的阴影，我每天晚上都需要与噩梦做斗争。你没证据，就别为了开脱。证据我有，大小姐，您等一下，我这就把江耀少爷留下来的证据收了给您拿下来。他能有什么证据？江耀，怎么？安娜不住想回家了，怕我们真不要你，过来求儿认错。我告诉你，晚了，我今天就要好好跟你算算当年的账。江耀，我跟你说话呢，这就是你对待家里人的态度。家里人？你已经不是我家里人了，连我这个姐姐都不认，不认我也没有办法撇清你曾经做的事情。什么意思啊？江耀，你最好自己把实话说出来。看在你当了我11年弟弟的份上，我带你去自首，让你减轻罪行。出来后，我还认你这个弟弟。江明月，这11年里，我从始至终没有对不起你们江家任何一个人。还在掩饰吧？非要我把真相带到你面前，你才肯死心，对吗？这个人熟悉吧？你还不认错吗？小耀，你平时嫉妒心强，伤害阿里，欺骗爸妈，这些我们都可以教育你，帮你改过来，但居然联合这个变态一起谋害我！我告诉你，这次我不会再请了，进去以后好好反省。大小姐，可江家所有人从来都没有对江耀少爷心软过呀。我说了，我真的我不敢回你姐家，东西都还你了，我求求你了，求你放过我，放过我！怎么回事？美女，我真的错了，你是个变态，他都把我打住院了，他把我送进来了，他还不肯放过我吗？小耀，你没有联合他一起害我，是你救了我。江明月，你们江家的养育之恩，这11年里我都还清了。我现在没工夫跟你在这上演姐弟解除误会的戏。江耀少爷，小姐，这下您总应该信了吧？救您的人就是江耀少爷，这个是他当年拼命留下来的东西，您看看。
哎，兄弟，咱俩都是男人，何必对个女人动手呢？那是我姐，云城一辈年轻的佼佼者，多少男人梦寐以求的女人，那是我要守护一辈子的姐。别想动她！你神经病吧？我管他什么人呢？谁看你不识好歹，我就给你长长记性。下。松开老子！上！上！我他妈不动他，你他妈放骗我！操！老赵，别动我姐！姐，哎呀，你回家。原来我在他心中是那么优秀的人，是他最想要守护的人。当年江耀少爷满身是血的抱着您到家门口就倒下了，这个时候江陵少爷他正好出来，就把您抱了回去。所以这么多年，您一直误会江耀少爷了呀？什么？我一直以为救我的是阿玲，可江耀为什么不说？里面是有这么多委屈。大小姐，你没有给他开口的机会啊！大小姐，您忘了吗？当年您到了家之后又被送去了医院，江耀少当时跟您说了，是他救的您。医院，还好是江离救了你，不然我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。对了，阿耀哥去哪儿了？姐姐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他怎么还……姐，你醒了，你没事就好。我把那帮坏人都送进去，以后他们再也不……江耀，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想着抢阿玲的功劳？你怎么这么恶毒啊！我说这3天你到哪里去？要不是我的白眼狼，我当初就不敢让爸爸选你来江家。你养你，还不如你养江哥！你给我滚蛋！什么？快送我去找阿耀！芙蓉，我还以为今年你不参加比赛了。怎么可能？又有点事儿耽误了一天。为了这次比赛，我准备了3天。怎么可能不来参加？哎，你看，这是你去年获奖的实验成果——菌种疫苗。看来今年能打败3年前科研成果的，也只有你自己了。便是，您过奖了。不必自谦，我们国内的科研人才本就稀缺。以往国际比赛，我们的科研实验总是输给他国，说来也惭愧。但直到你的菌种疫苗出现，我跟几个教授又看到希望了。这样，我和林家还算有些交情，到时候我向他引荐你。你未来的路不可限量。阿耀，你要参加比赛吗？怎么，这次是想逼我退赛呀？还是想让我把实验结果让给江玲？不是，姐姐不是这个意思。姐姐，我可没有你这么个姐姐。你们江家一个人我都不会再忍。阿耀，你别这样说，陈妈都告诉我了，当年救我的人是你，你还帮我把那个坏人送进了牢里。阿耀，谢谢你。别，江明月，你可别跟我说好话。你一说好话，我心就发慌，因为你都是有所要求的，要求我把一切都让给江玲，不让就说我是白眼狼。江明月，我最后再说一遍，我跟你们江家已经断绝关系了，以后别再来打扰我。阿耀，我做错了，你怪我怨我都可以。当初爸爸也只是气在头上，才说断绝关系。你作为他们的儿子，作为江家人，你为这一口气，你要让江家陷入舆论的漩涡吗？你们有拿我当过江家人吗？我消失这10多天里，你们不闻不问。要不是你发现我当年救你的事儿，我死在外面你都不会来找我吧？
如今看见我了，不先问问我在外面过得好不好，上来开口就是指责。江明月，你恶不恶心呢？阿耀哥，白眼儿啊！你还敢回来？快跪下，给你爸道歉！江夫人，我提醒你一句，我已经跟你们江家断绝关系了。其他的学不好，倒学会嘴硬了啊！断绝关系，那你跟来是干什么？我来当然是为了参加比赛啊！科研比赛可得提前做好准备。你之前的那个医学方向的东西都交给阿玲了，你拿什么东西跟他比呀？这个就不需要你操心了。科研实验一向都是阿玲喜欢做的事，她为这次比赛可是做了充分的准备，而你之前只是被我们要求要学的，你根本就不喜欢科研这条道路，更谈不上为他去准备了。你为什么非得要跟他比赛呢？我不喜欢跟任何人比，倒是你们有真正关心过我喜欢什么吗？你们怎么知道我不喜欢做实验？你们怎么知道我没有准备呢？你们甚至不记得给我报了什么班，从小到大，你们从来就没有去学校真正了解过我。我记得第一次去学校，还是为了给江玲开家长会吧？不就是没有给你开家长会吗？心眼儿怎么就这么小呢？我看你今天来这里，就是早打听好了，阿林要来参加比赛，你什么都要跟他争，什么都要跟他比是吗？那他要是能比得过呀也阿林可是在乡下那么艰苦的条件下生活了10来年，刚回来走上科研之路，就被人人夸说是科研天才。相反，这个阿耀，咱们辛辛苦苦在你身上花了多少心血，你最后只研究了一个医学方向的东西啊，还有脸怪我们不去学校了解你？了解你什么？了解你在学校丢人现眼吗？还是我们亲生的儿子厉害，就算身处恶劣的环境也能成龙。阿耀，你给我去退赛，别给我们江家丢脸。爸妈，阿耀想参赛，你就让他参赛嘛。阿耀，男人有好胜之心也是正常的。不过家里给阿玲请了很多教授教导阿玲，他又比你有天赋，他在科研方面确实比你强，你呢重在参与就好。行了吧，江明月，别在这假惺惺的了。这科研实验比赛也不是你们家开的，我参不参加，你们没有权利决定。这个逆子！各位，今年是林家举办3年一次第4次科路科研实验大赛。少年强则国强，少年智则国智。科研是时代发展的重要途径。我很期待今年的获奖选手将会给我们的国家带来怎样的惊喜，带给我们怎样的贡献。平时说的对呀，少年强则国强。阿林，我国的科研之路还得靠你带领大家往前走啊！另外，林家决定今年的获奖选手获得的奖励比以往更丰厚，而我本人呢，也会当他一辈子的导师。平时可是全国科研学者的泰斗呀，他要是能当上阿玲的导师，那阿玲以后就能获得更多的奖项和名望了，还能获得林家的扶持呢。妈，阿耀也是您的儿子，就算拿不了奖，我们也应该多鼓励鼓励他。他自己比不上阿玲，还要什么鼓励？好了，现在比赛开始，请各位选手将准备好的实验方案和实验成果提交上来。曾经，我为了之前修改实验方向，把菌科类改成医学类，但之前菌科研究也没有放下。这段时间，我把菌科类和医学类尝试共修研究，竟然得到了惊人发现，病毒新发。阿玲，感觉怎么样啊？放心吧，妈，我有把握。就是哥哥，不要管他，那个丢人现眼的家伙，苦苦婆心劝他让他退赛，他就是不退。我还真想看看他能提交什么科研成果，拿出来跟你比。
不过是跳梁小丑罢了。我们阿玲的努力和天赋啊，那之前请来的教导过她的导师都夸赞她好呢。今天呀，我倒要让她知道她和阿玲的差距有多大。阿耀确实比不了阿玲，但他也是你们的儿子，我的弟弟。爸妈，等会儿阿耀要是没拿奖，你们也千万别数落他，笑他难受。今年可不得了了，今年的获奖选手，他得到了全国所有专家和学者的认可，为我们的国家做出了重大的贡献，在菌科类和医学类有着重大的发现。而我本人呢，也能够有如此的荣幸教导这位科研天才，此生也算是无憾了。能够孕育出如此人才，家人也是功不可没。我仅代表全国所有的专家和学者向他们表示感谢。现在有请江平玉一家上台。阿玲真是太争气了，给我们江家这次挣了大面子了。江太太，走啊！江耀自取其辱也该闹够了，你没这天赋，也更不努力，你永远都比不上阿玲。走。江先生，恭喜你啊，培养出这么一个优秀的儿子，为我们国家培养出这么重要的人才啊！非常感谢能够得到诸位学者以及兵师的认可，我替我儿子江陵感到非常的骄傲啊！江陵，这一次获得第1名的选手可不叫江陵啊！可是我儿子他确实叫江陵呀。爸，阿耀他也是您的儿子。获奖他叫江耀？什么江陵江耀？获得第1名的是叫芙蓉。芙蓉？我就说江耀怎么可能拿奖呢？你们是怎么搞的？芙蓉选手填的家属信息正是江平玉一家信箱。芙蓉，还不赶紧上台领奖？江耀，居然就是芙蓉！听说去年得奖的也是芙蓉，原来我们家阿耀这么厉害。嗨，我管他什么芙蓉什么江耀，反正都是我江平玉的儿子嘛。你好好整理整理，一会儿还得发言呢。也是啊，这个逆子也没白费我们这么多年对他栽培。待会儿啊，我要好好说道说道他小时候是怎么顽劣的，我们又是怎么苦心教育他。明月，快看看妈妈发型乱了没有？好看的，妈。我能拿奖，首先要感谢我的家人，是他们给了我足够的爱，是他们给了我足够的勇气。感谢我的爸爸妈妈姐姐，下面有请我的家人。那个，我这个儿子呢，他从慢人，他们不是我的家人。现在，掌声有请我的家人。妈，姐，你说两句呗吧。一直以来啊，我就知道我的儿子非常的优秀，他很上进。但是儿子，爸今天想跟你说，以后你想休息就休息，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在爸爸妈妈面前你不用长大，知道吗？你只要能够健康快乐，这是爸爸妈妈最大的心愿。快了个屁！你起来！小耀，你吃错药了吧？我们才是你的家人。我再跟你说一遍啊，咱们已经断绝关系了，他们是我的亲生父母。好。
你敢背着我们去瞅你的亲生父母？啥？哪有养的？我们辛辛苦苦养了你10几年啊！啊，你就是这么报答我们的吗？这简直就是忘恩负义啊！我弟弟在你们江家过的什么日子，你们自己清楚。把我弟弟当成那个废物的影子，你们还好意思说报答？姐，你不必跟他们多言，这11年里该还的我都还了。爸，咱们走吧。哼。对不起，我公司临时有事来晚了。比赛结束了吗？看大家都在台上，应该是阿玲拿奖了吧？恭喜你，阿玲。是阿耀拿了第1名。阿耀，是阿耀回来了吗？我就知道，他那么爱做实验，他一定是最厉害的。不就是拿个奖吗？尾巴就翘上天了，还敢不认我们？没有我们江家这么多年的栽培，他能做实验，能拿奖吗？妈，来的路上我查了一下，我们给阿耀的培育计划里没有科研这条路。当年是他自己考上去的，这么些年的科研之路，全都是靠他自己的奖学金支撑的。我们这么些年确实没关注过他，连他喜欢什么都不知道。就算是这样，那他也不能跟自己的亲生父母走啊！啊，他在我们江家养尊处优了这么多年，吃穿住行那都是顶好的。果然不是亲生的，就是养不熟，说走就走。妈，你知道吗？阿耀在我们家甚至没有自己的房间，他没跟之前住在一起之前，住的一直都是没有空调，只有几平米的杂物间。阿姨，你之前让阿耀打理家中所有的事，每个月却只给他200块钱补贴，他跟财务借的钱还都是借条。他为了还财务的钱，一边做实验一边兼职，他还要打理家中所有的事，他实在是谈不上养尊处优。行了行了行了，你们现在赶紧把他给叫回来。你看看他那个亲生父母穿的那是什么？那是穷的叮当响，他跟他们过不好的。叫他回来给我们道个歉，这事儿啊就过去了，我们也不会再追究了。多吃点啊。对了，阿耀，看，爸，这是爸爸和妈妈呢，给你选了几套房子。我跟你妈每次回来啊，都非常匆忙，只能住酒店。给你选了几套房子，你选一下，爸爸给你买下来。以后啊，也有一个落脚的地方，是不是？作为奖励，但是得说好了，不许不要。好歹也是你生长的地方呢，以后要是想念国土了，可以偶尔回来住啊。儿子，来尝尝妈妈做的菜，这一桌子都是我做的，你喜欢吃哪个，我给你加哪个。哎呦妈，我又不是小孩了。在我的眼里啊，你永远都是小孩子。尝尝。阿弟，姐姐的奖励可比爹地妈咪强多了。这是我精心挑选的弟媳，她可是华夏第1美人啊！这不仅人长得美，这性格跟才华更是没得挑呢。姐，我现在还不太，我去开门啊。这还没。哎呀，陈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的？你跟踪我呀？阿耀，我是来接你回家的。家？我家人都在这儿，回什么家呀？阿耀，你别跟我们怄气了好不好？我承认我们之前是有些苛刻你，不过以后我们都会改的。你先跟我回家好不好？走。阿耀，你别闹了好不好？你看你亲生父母家这么普通，你跟着他们一定会受苦的。我答应你，你回去之后我们的婚约还作数，江伯伯、江伯母也会认你的，好不好？咱们走。我不需要，谢谢。阿耀，我知道你在担心什么，那毕竟是你的亲生父母。我可以给他们钱，这张卡里有200万，足够他们生活了。
也算是你对他们的补偿。之前，你之前为了江陵，一次又一次的逼我让步，用你那自以为傲的补偿来羞辱我，到现在你还想羞辱我的家人。你要是真心为了我好，就别再来打扰我，也别再来打扰我的家人。至于婚约，你爱跟谁结跟谁结，我说过，咱们之间两清了。两清？哎呀，你之前不是说过吗？你说我是你将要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依靠，你说你爱我，你依恋我，绝非一朝一夕可以割舍，这些你都忘了吗？江耀，那你的承诺未免也太廉价。阿耀，之前你是好意，你找到亲生父母就不管养父母，这就是不孝。我承认，我们当初对你确实有一些不好。但那都是因为爸妈失去了亲生儿子，他们有些情绪也正常。再说了，你要怪我们当初对你不好，我们都可以弥补你的。江明月，哎呀，儿子，哎呀，你看看，你跟着他们只有吃苦的份，赶紧回家。我们大家都很担心你。我身体变成这样，都是因为你们。你们难道忘了你们之前是怎么对我的吗？江先生之前被重物砸伤的时候，我们查出来他有低盐综合症，严重的时候心脏可能会骤停，所以说为了以防万一，我们给他开了一些特效舒缓药。你们觉得用那点轻飘飘的补偿就能够挽回我这么多年吃过的苦？阿耀，我们当初那样做都是情有可原的。那你说，你要怎样才回来？你要逼我们都去死才能原谅我们吗？你们都离我儿子远点儿！儿子，江美月，我最后再警告你一次，别再来纠缠我。那儿自始至终就不是我的家，不是！儿子，我是阿友的未婚妻，请你让开。师姐是吧？我弟弟刚才说了，和你两清，请不要再纠缠他。我是他姐姐，我有权利看他。你算什么姐姐？之前对他恶语相向，逼他跳水，也是你出的坏主意，让他把实验成果给你那个废物弟弟吧。你们谁是之前的江明月？我是之前，我是他的未婚妻。我是江明月，是他姐姐。别人说了，让你们两个走，要不然他就要报警了。那个逆子呢？叫他赶紧进来道歉。爸，阿耀他还是不肯回。什么？哼，这个畜生，看来这是苦日子还没过够啊。那好啊，那就让他跟他的亲生父母再体验一段苦日子，他就知道回来了。爸，阿耀他吐血了，他生病了，你们知道吗？生病吐血，那肯定都是装的呀！他一向喜欢装可怜博同情啊，不就是想多拿点钱，够自己多潇洒几天吗？阿姨，我们看得清清楚楚，阿耀他根本就没有装，而且我给他钱，他也没要。我们赶紧过去看看阿耀吧。看什么看啊！不孝的白眼狼啊！装吐血，不就是想博得大家的同情啊？好说我们误以为我们虐待他吗？就知道吸我们江家的血，一点都不肯为我们付出，我们还看他干什么？还是我们阿玲好，就知道最疼我。妈，我是您的亲生儿子嘛。现在阿耀哥找到了他的亲生父母，
他不管咱们养父母也是正常的。他呀，跟着他那亲生父母，只有饿死的份儿。我看他能挨到几时？这个畜生，跟他那亲生父母一样，都是一群一事无成的货色，一事无成。哎呀，他不是一无是处，他很优秀的，你们忘了吗？他刚获得完科路的奖项，之前明明就是我们忽略了他的优秀。对啊，爸妈，你们永远看不到他的好，你们只想看到你自己想看的，对他来说是不是太不公平了？就算他优秀，那也都是江家的功劳啊，那都是江家的资源，跟他自己没有什么关系。而他呢，转过头来就去伺候他亲生父母了。阿耀，我终于明白你为什么不肯回家了。原来我们对你的成见那么深，无论你多么优秀，都无法得到大家的认可。医生说，你之所以吐血，是因为身体里含有烈性药物，不能动怒，轻则昏迷，重则会有生命危险。阿耀，你实话告诉我，你是不是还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都是为了求药，不过都过去了，不提了。求药？求什么药？阿弟，网上突然出现很多黑你的稿子，说你这次实验拿奖是靠抄袭的，还特意提了你之前有过抄袭的黑历史。不过我已经将这些莫须有的谣言压下去了，水花不大，没有多少人知道，但是一时之间还不知道是谁弄的。不用查了，我知道是谁。废物！抹黑江耀的营销为什么被压下去了？啊！你们这群废物！我告诉你们，我要让他死，我要他死！谁呀？没看见老子？强壮！网上造谣我拿奖抄袭，你干的吧？对，是我干的，又能怎么样？别以为你拿了冠军，我就拿你没办法。你在我眼里就是一条没人要的野狗，想怎么整死就怎么整死。就算爸妈知道了，也没有人会相信你的。谁说没人站在他这边？啊，爸，姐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我们可是一家人，早就想替你收拾这个废物。你们敢？我告诉你们，我爸妈可是人生有名的富豪，你们要是敢动我，他绝对不会放过你们。这1000万的身家跟我说不好，要不要脸了你？跟他废什么话？直接开打！上他欺负我儿子，上！上他欺负我儿子！罢了，以前你陷害我，我是看在江家的恩情面子上不跟你计较。现在我跟江家早就断绝关系了，你以为你还能全身而退？小耀，你这个伤害我，你就不把爸妈找你算账吗？那你就让他们来呀！江玲，你要是想跟我作对，就像个男人一样堂堂正正的来，别像个阴沟里面的老鼠，让人恶心。就这么个废物，他们江家还当个宝，真够野瞎。扔了吧，这种人死不足惜。这人我知道错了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知道错，我知道。金郎，云朗，阿莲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谁干的？妈，都怪我，肯定是我哪里惹哥哥不开心了，他人打我。你是他弟弟，他怎么可能打你？这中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你们还替他说了干什么？我们江家对他那么好，他从来都没为我们做过什么事，更是没有在我和你爸跟前尽过孝。现在反过来
人，这个畜生，畜生啊！妈，阿姨，妈，医生，我妈妈的病能治好吗？夫人，这是气急攻心加上早年思念过度引发的隐性病，治倒是能治，不过缺少其中一味非常罕见的药啊。一味药能有多罕见？你尽管说哪里有。中医世家南宫家倒是有，不过那老头脾气怪，给不给药完全看心情。当年是您的儿子将要上门求药，他才肯给啊。我药是他求的。是的，夫人，您的儿子对您真的是一片孝心啊。对，5年前阿耀确实给您求过药，回来的时候他晕倒了。小题大做，不就是求个药吗？我有自己的亲生儿子替我去求。阿离，你愿意替妈妈去求药吗？妈，别说求药了，就算是你让阿玲去死，我也愿意。别说这些丧气话，什么死不死的，不就求个药吗？怎么会要死要活的？我看这个阿耀啊，当年就是故意撞晕的。阿玲，我们跟你一起去吧。阿玲啊，你肯为妈求药，妈很感动。你呀，最有孝心了。妈，阿耀当年也给你求到药了。他求个药还要装得半死不活的，孝心也是装出来的。来人了，来了！这怎么回事？你还不知道吧？要想找南宫老先生求药，这第一步必须要走满这1000个台阶，而且每走一步就要磕3个响头，只有这样才能见到南宫老先生。1000个台阶，走一步还要磕3个响头，这不是为难人吗？而且这才是第一步，那第2步呢？见到南宫老先生后，要经过他的2次测试，若通过2次测试，才能拿到药。对不起，我实在没力气了。儿子，我的病就听天由命吧。这个世界来求药的人，从古至今也只有1人能做到啊！百善孝为先，来求药之人呢，必须要有至真至纯的孝心，才能走满1000个台阶，见到南宫老先生。当年也只有1个人做到。据在场的人说，那人在雨中整整跪满了1000个台阶，感动了南宫老先生。后来也顺利的通过了南宫老先生的测试，才拿到了药。这种感天动地的孝心绝无仅有啊！先生，你知道那人是谁吗？我们想要寻求他的帮助。我想想，他好像是叫江耀。什么？江耀，一定是同名同姓的。妈，阿耀当时确实给您求到药了，这唯一求到药的就是他。妈，阿耀对你真的很有孝心，当年都是我们误会他了。来了来了！让你去求个药，怎么现在才过来？药呢？夫人的病有的治了，我这就去煎药给夫人服下。不孝的东西，让你求个药，你从早上求到晚上，就知道给我偷懒。我没有偷懒，还说没偷懒？求个药能求24小时啊？你知不知道你妈着急等着这药救命呢？要是我的亲儿子还在，怎么会让我等这么久？我们江家养你养了这么久，让你办这点小事你都办不好，我就知道领养来的治我不上。还有，我生病了，任何角落都必须保持干净卫生，你不知道吗？你看看你脏兮兮的，我看你就是故意想害死我，还不给我滚！我现在就去，我现在就去。别管他，说他
还两计，这庄玉真是怪他不亲。妈，阿耀当时没有偷懒，而是爬满了整整1000个台阶才来晚了。他也没有装晕，他是每爬一个台阶都下跪磕头。他一定是太累了，体力不支才晕倒的。而且我们当时都没有人注意到他膝盖上的伤，反而还处处责骂他。不知者无罪，我们又不知道他当时爬了1000个台阶的。妈，而且不就是1000个台阶吗？他能做得到，阿林也能做到。比孝心，阿林这个亲生的儿子，难道还比不上他吗？阿林啊，你比阿耀不知强了多少倍。妈，也不想让你去吃苦，但是不用说了，妈，我去。阿耀哥能做到的事情，我也能做到，而且我要比他做得更好。我说什么呢？亲儿子还能有娘子差吗？阿林一直对咱们都很孝顺，不就是1000个台阶吗？阿林，爸相信你，一定能够求到药的。妈，过去11年没能陪在你们身边，所以才让阿耀哥替我做了这些事情。但是现在我回来了，以后我来替你们尽孝。去了这么久，不能是中途跑了吧？你这人胡说什么呢？我儿子能是你们口中说的那种人吗？走了这么久，我相信他一定是坚持走到底了。将要能做到的，阿林一定也能做到。那不是南宫先生的管家吗？他怎么下山来了？谁是江陵的父母？我是他妈妈。管家怎么下山了？我记得管家上一次下山还是那位将要求到的药，管家亲自下山来接他的父母，只可惜当时他父母不在。我就知道，阿林啊，最有孝心了，他做到了，他真的把我娶当药了。阿耀啊，能做到的，我的亲生儿子做得比他更好。你就是江林的妈妈，你就是江林的妈妈。对，我是啊。你这俩儿子呀，真有孝心呐，1个2个都求到药了。可不是呢，他们就是有孝心啊。不过我那亲生儿子更孝顺，另外一个就不提了。你说那个逆子干什么？他怎么能跟咱们的阿林相提并论呢？是啊，可是那是1000个台阶呀，咱家阿林居然就给爬满喽！爸，阿耀当年也爬满了1000个台阶，他也求到药呀。哎呀，那不管怎么说，那养子哪有亲子孝顺呢？那毕竟是血脉相连的亲骨肉，那肯定是想着老母亲要是呀拼了命的走满的。我看这以后呀，也要做一段孝子传说喽，是不是？瞧见没？咱们家阿林不光有孝心，就这毅力还非比寻常呢。阿林的孝心啊，一定是感动了南宫老先生。我的病啊，有的治了，是我亲生儿子亲自为我求的呀。打住，我话还没有说完了。哼，你的儿子就没有取得药。啊？什么？他不但没有求到药，甚至还激怒了南宫老先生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的儿子在求药的途中超近道，后面还跑到了附近村民这抢了一个脚踏车，骑到了老先生的中药堂，偷鸡取巧不成，被发现还敢直接顶撞，冠冕堂皇的告诉老先生说他就是走了1000层的人，被老先生发现竟敢直接生抢，他还是头一个。这怎么可能啊！阿林这孩子懂事乖巧的，对我们也是很有孝心，他不可能这么做的呀。老先生为了验证求药人的孝心，在各处都安了监控。孝心，当你有孝心才有意志力走满台阶。你儿子江林呀，孝心没有，坏心思倒是一大堆。来，好好看看。哎，我操你妈！哎，我飙车！臭小子，还我的药！敢抢我药！老
老先生说了，以后禁止你们江家的人求药啊，受不起。我听说江耀也是你们家的孩子。是，这孩子不错，1000个台阶没有一个是虚的，而且凡是走完500层台阶，老先生都会给求药者一副药，虽然没有镇药的效果好，但是也能缓解病人的疼痛。你儿子呀，江林呀，可是真没有孝心呀，才走了99个台阶就溜走了。99个，什么？99个？阿林，不是信誓旦旦的跟我说。哎呀，好话呀，谁都会说，得看用不用真心做，100个都不够。我这儿子虽然平时不烧吊不顾家，最起码还走了150个。哎呀，这都说百善孝为先，看来这老先生设计的关卡真能替大东父母测试出孝心呐！对，看来不是所有亲生的都肯为父母付出啊。哎，你不是还有一位养子吗？他以前成功求到过药，就凭他对你的孝心，这一次一定能成功求到。你们刚才都说只有他一个人做到了，这爬1000个台阶本身就不是给人提的要求。再说我们家阿玲那也是个普通孩子，爬不上去也很正常嘛。这当爹的说不用啊。这台阶的设计求的不是一个人的命，而是一个人的心呐。是啊，这做不到，可以说他一个人没有毅力。可这连100个台阶都走不到的人，无论毅力就只论心了。哎呀，当年带着孝心走满了1000个台阶，有神有效，他为我们付出的实在太多了。你们又不是不知道，他从小就从乡下长大，身体本来就虚弱，他坚持不上去也很正常，这怎么能说他没孝心呢？可阿雅当年一边做兼职，一边打理家中所有事务，还一边做实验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人就不放弃的求到了药。阿玲呢？阿玲自打回了家，所有好吃好喝的都紧着她，再虚弱的身体也该健康了吧？陈妈，我让你带我到阿耀的房间，你带我来这里干什么？夫人，这里就是江阳少爷的房间啊。什么？你是说，这是他的房间？这明明是一间实验室呀！夫人，这就是江阳少爷的房间，这里本是一间杂货房，后来改成了江陵少爷的实验练习室。谁允许你把杂物间改成实验室的？夫人，这也是你们和江陵少爷的意思，也是您说的。家里的一切，只要是江陵少爷想要的，都得按照他的意思办。就算这样，谁允许他睡在这么狭小简陋的杂物实验室的？夫人，那也是您说的，要让江月少爷睡在这里，说是要让他锻炼身体。孤儿本该就吃苦耐劳，不能因为被领养就忘了来时路。妈妈，我有妈妈了。妈妈，我以后一定要好好孝顺您，做你最贴心的儿子。陈妈，把他带到2楼杂货间，以后让他睡那里吧。夫人，江耀少爷年纪这么小，怎么能让他睡那儿呢？我要让他时刻铭记，他是从孤儿院来的，不要忘了来时吃苦的路。我们江家只想培养一个像阿玲一样优秀的儿子，而不是一个以为进了豪门就能贪图享受的儿子。儿子，妈妈终于找到你了。妈，我在乡下没见过那么智能的手机呢。以后这家里的一切，只要是阿玲想要，都按照她的意思照办。你弟弟想要这个手机，就给他，这一切也原本应该都是他的。这江耀少爷当年为您求药的时候，才17、18岁，半大点的孩子，要走1000个台阶都没喊苦喊累，硬是咬牙坚持下来。如今江陵少爷都22岁了，一个成年人连100个台阶都走不到，这叫人狠心。
阿耀，是我们江家对不起你。陈妈，他们都是我的孩子，没有必要这么比来比去的。阿耀为我做的事，我都知道了。他是个有孝心的孩子，这钱都是我这个当母亲的误会他了。陈妈，你去收拾一间采光好的大一点的房间给他住。你看，明明有很多很好的房间，非要让人这个杂货家住的气派。夫人，您怎么？夫人，要是再求不到药的话，这可该怎么办呀？夫人，妈妈的病不能再拖了。阿玲，怎么还没有找到啊？妈，你别担心，阿玲不在，阿耀不在，我也能替你求药。没有儿子，还有女儿嘛。哎呀，医生说了，你这个病啊，要是再求不到药，那就会转化成癌症。你呢，就让女儿去试试吧。蜜月，你怎么了？我们南宫老先生说了，以后不允许你们江家人来求药。江小姐虽然爬了500层，但是也拿不到缓解疼痛的药。凭什么呀？你们定的规矩说爬够了就给药，这么多人都奔着南宫先生来的，没想到他是一个完全不讲信用，只会坑害我们这些求药的病人的人呐！是你们的儿子江陵戏耍我们的规矩在先，借用孝心玩弄人心在后。南宫老先生，我替我弟弟江陵向您道歉。妈妈病重，真的很需要您的药，求求你给我们药吧。奇怪，要治病找江耀就可以。我记得江耀也是你们的儿子。老先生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呀？当年他爬满1000个台阶，本来拿着药就可以直接走的，但听说我还有个规矩，只要肯用身体让我试药，试成药体以后，他的母亲发病就可以直接放他的血治病了。有身体是药？是的，走之前他还傻开心呢。他说有了药体以后，他的家人要想用药，就不用再吃爬1000个台阶之苦了。当年17岁的小伙子竟然整整喝了30碗的蝎子，注射了8注。南宫老先生亲自炼制的中药，毒性强得很呀。虽然试成了毒体，但是每个月都会有10天会出现全身发冷，不能碰水，更不能轻易动怒，轻者吐血昏迷，重者生命危在旦夕啊！5年前就一直承受这些痛苦吗？难怪那时候他会吐血，原来是为了替妈妈求药造成的。不用担心，只要在这5年期间，他好好休养，不要劳累过度，你们再给他多补补身体，就不会有什么大问题。好了，你们回去找江耀放血，就能治病了。妈，阿耀这5年一直打理家中所有事务，还被逼着学习各种培训班，做实验，兼职赚钱，别说好好休养了，有时候饭都吃不饱，我们也没给他好好补过身体。妈，你个臭小子，你这几天都到哪里去了？药呢？妈，都怪我不好，我这一直没能爬到顶上去，我这心里又着急又害怕的，我害怕您等不到我的药，所以我才不得已寄了他们的平衡车上山。没想到这南宫老头子顽固的，我都到他们药堂了，他还不肯给我药，真是养儿不行。妈，对不起，我没能给你求来药。看看我说什么来着？咱们的阿玲是一直很有孝心的，她只是因为体力不支才另辟蹊径了嘛。再说了，咱们也不能为了求这点药把孩子给累倒了吧？这可是咱们的亲儿子，累出个毛病来，心疼的不也是你吗？妈，我知道了，您最舍不得我受苦了。我这2天在山上待了2天，又苦又累的，您一定舍不得吧？江耀爬
爬了1000个台阶，用身体替我试药，从不含苦含泪。妈，你怎么了？你是不是怪我？你怪我没给你求到药？对不起妈，你打我，你打我，你打我！对不起妈，都怪我，都怪我，是我没给你求到药，妈。看看你，看看，你把儿子都逼成什么样子了？你这配当妈吗你？阿莲，你不用自责，我觉得这个事儿啊，要归就怪阿耀，他自己的身体治好药了，不早说，白白让阿玲爬了99个台阶。这小子就是心思歹毒，一心就想害阿玲。这场景似曾相识，这不就是阿亮从前经历的一切吗？明明错不在他，却总是承受所有的责怪。怎么能怪阿耀呢？只怪我们当初给他没有足够的关心，拿到药就不管他了。对，妈，您说的对，是不能怪阿耀哥，要怪就怪我，怪我自己没出息，怪我毅力没有阿耀哥好，怪我太着急您的病了，所以南宫老先生从来没有给您药。你呀，就是心善这点，随了我了，没事，大不了我去把江耀请回来，让他输点血给你啊。做完这件事，其他事我都原谅他了。阿耀这么孝顺，一定会放血的。啊！儿子，爸，怎么了？有事您就直说。啊，姐没什么事儿啊。对，给你买的那个别墅还得需要办理一些手续，大概1个星期就能入住了。就这么点事儿啊，爸？没事儿，只要能跟你们住在一起，我住哪儿都无所谓。对，哎，你爸是怕你有压力才不敢说的，他是想让你尽快继承林氏集团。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呀？这比赛也比完了，我愿意接手林氏集团。爸，您下次不用这么小心翼翼的。好，太好了啊！明天我回公司就宣布你继承林氏集团。让进！不是你这是。住得到不寒酸啊？怎么，见着爸爸也不知道倒杯茶啊？跟你这亲父母待2天，怎么那教养都学到狗肚子里头了？你来干什么呀？我们已经知道你替你妈求药这个事儿了，你一直以来都很有孝心，我们全家都很欣慰。只不过你妈最近这个旧病复发了，需要你输点血给她救病。对了，你得赶紧跟我回去啊！这事可耽搁不得。放血？宝贝儿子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爸，没事啊。我跟你们江家已经断绝关系了，我不可能再为你们江家人付出一星半点。他们放屁！她可是你妈，你是她儿子，岂有不救的道理？儿子？我记得江陵才是你们儿子吧？为什么不让江陵去求呢？放点你的血就能解决的事，你非得折腾他一趟，让他吃那个苦干什么？不想让他吃苦，就得要我命是吧？哦，放一点血就要你的命了？我知道你是嫉妒我们对阿玲的疼爱多一些，那我们也不是刻意的偏心谁呀。你也知道我那个儿子啊，在农村可是受了11年的苦呀。你要是心里实在不甘，说出来，我可以弥补你。弥补？这11年里我承受的一切，你们怎么弥补我？哎呀，也是啊，你是我儿子，这父子之间要谈弥补，有点见外了啊。那这样吧，你不是一直想来公司锻炼锻炼吗？
只要你同意放血，我就给你安排一个组长，怎么样？干嘛？不满意啊？哦，对了，你这2个爹妈好像也没什么钱啊。那不行，就让你爸去我公司给我当个司机。你妈呢，要是会做饭，你就去江家给我们做个饭。你俩合起来，我1个月给你们开4000块钱工资，怎么样？司机、保姆，我父母不需要你的任何帮助。我警告你，你别打他们主意，也别再来打扰我。你是个畜生，怎么跟我说话呢？敢对老子大喊大叫了吗？我已经不认你了，我跟你们江家没有任何关系，我不会为你们江家付出1星半点，想都别想！我。儿子，你走不走？你再不走，我打电话报警告你私闯民宅！阿耀呢？呀，别提了，这个逆子，他居然拒绝我了，还对我大吼大叫的。这阿耀哥怎么能这样啊？让他放点血他都不愿意。这不管怎么说，妈妈也是养育了他11年的养母，就算没有血缘关系，他也不能做这么绝情吧？老公，你是不是没有好好跟他说话呀？你好好跟他说话，他会同意的。我怎么没好好跟他说话？我都许诺他在公司里头给他一个组长的职位，他居然不知好歹的给我拒绝了。爸，阿优他要的不是什么公司的职位，是我们的关心，是家人的关爱。不是，他为什么一直跑到我的楼下，想方设法的想见我？不就是想借此机会进公司吗？爸，你是不是误会了？阿优他一心……不用说了，这个逆子，他就知道拿求药这个事来要挟我，想着我们能多给他点好处，对不对？哼，还想得到没？还要不给，我还不求了呢。那怎么办啊？阿林惹恼了南宫老先生，导致我们不能再求药，妈的病不能再拖了。没事，湘江最近来了个大老板，只要我们拿下他的项目，我们江氏集团就有将近20亿的收入。到时候我拿1个亿出来找南宫先生求药，我就不信他不卖给我。那怎么能行呢？南宫老先生要的是孝心，你给他钱啊，肯定不要的。哼，不要，这个世界上就没有不爱钱的人。他不要，是因为你给的不够多。这个养不熟的白眼狼，等着吧，等我拿下项目，求到药以后，我再慢慢找你算账。加油！不是，这还没完没了了，是？爸，交给我，没事，您先上车。有必要的时候交给保安处理，自己别冲动，行吗？跟我回去。石小姐，你还是这么自以为是啊？逍遥，我现在没有时间跟你在这争执。江阿姨的身体非常虚弱，我需要你回去。走。需要我回去干嘛？当血包啊？我记得他不是有儿子吗？怎么着？他儿子做不了啊？阿玲她已经去求药了，只不过什么？只是你们不想让阿玲吃那么多苦，而我吃多少苦无所谓是吧？既然他已经去求药了，你为什么还来找我呀？是没求到吗？是白云山求药难度太大了。你也知道，这个世上多少人去了铩羽而归，阿玲她已经尽了她最大的努力了，失败也无可厚非。难度太大，最大努力，那为什么多年前我能求到？逍遥，我没有时间在这听你诡辩了。阿姨她危在旦夕，你必须跟我回去。走。石小姐，我再说一遍，我跟江家已经断绝关系了。逍遥，你知道你这么多年为什么一直都比不过江玲？因为跟阿玲比起来，你真的太让人失望了。石小姐，我希望你能知道江玲为什么去白云山求药失败的原因。
他还能在你心中保持完美形象，你以为的，终究只是你以为罢了。去给我查查白云山那边，阿林求药那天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这几个分公司的老总都来公司开会了，搞这么大阵仗！天哪，看来传闻是真的，林董的儿子真的要继承集团了。失散多年，这刚找回来，也不知道能力怎么样，就敢接任家族企业，股东们肯定不服。我要是你，肯定就不会在这说闲话，而是努力工作，想办法让我欣赏。我去，好帅！既然各位都在，我就不废话了。我儿子回来了，以后呢，我会让他接任董事长一职，我手中70%的股权也会转赠予国内、国外各大企业，我也会交他来打理。诸位跟我风风雨雨这么多年，你们可以有意见啊，但是反对无效。老林，你心疼儿子我们没意见，但你让他接管林氏，他接得住？是啊，我们一起打拼这么多年，经历了多少腥风血雨。如今你让一个毛头小子接管我们的心血，我不服。看来你们还是分不清局势啊！其实没有你们，林氏照样能够助力。反之，你们没有林氏，未必能到今天的位置。儿子，你是人间清醒啊！你听懂爸的话了。我从来不打没有准备的仗。好一个不打没准备的仗！说大话谁不会？既然你这么狂，那我跟你打个赌。鱼王汪海知道吧？和你爸同样在商业叱咤风云20多年，目前他手里可是有一个项目，是块大肥肉。如果你能代表林氏把这个项目谈下来，我们就认你；如果谈不下来，你就乖乖的滚，怎么样？周丽，汪海为人阴险狡诈，你不是不知道。你去了几次都谈不成的项目，我儿子刚上任，你跟孩子赌这个，你有个当长辈的样吗？老林呢？我们年轻的时候，每一个项目都是一步一步拿命拼过来的，不能因为他是你儿子，你就对他放水吧。我看你是啊，可以啊。不过你这个赌注可不够刺激啊！如果拿不下项目，我滚，把手里60%的股权都让给你。可如果我拿下这个项目，你把你的股权给我，并且给我当3年助理，怎么样？好小子，我答应你。够整了！拿汪海的项目，就等于在鲨鱼嘴里抢食。我看你能混多久！汪海几乎垄断全国渔业，如今肯松口让别人分一杯羹，倒是钓到不少的洋人。江总啊，这林首富的儿子呀，可真是有魄力。刚刚空降集团，就敢跟周丽打赌。要知道这个周丽可是独闯大美洲，是个不好惹的豹子呀。这首富的儿子啊，他就是不同凡响，可比那些国内所谓的什么2代啊强好几百倍。咱呢，就等到林家办宴会的时候，见见这个天之骄子。见天之骄子可不着急，现在呀，大家都在抢项目。要我看呢，最有希望的就是你们江家，毕竟4年前汪总跟您合作，有可信度呀。那就借您的吉言。江耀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啊，我想起来了，一定是跟你那个穷鬼父母混不下去了，所以来求我，让我带你回家是吗？江总啊，你看你有话，你给孩子好好说，你吼他干什么？要把孩子给吓着啊！是啊，虽说不是亲生的，好歹咱也养了11年，一见面又吼又叫，你是真够冷心冷血的。多冷心冷血啊！你们问问他，他母亲病重，危在旦夕，我们求他放点血救他一命，他都不肯。像这种喂不熟的白眼狼，你们惹急一个我看看。什么？居然这么狠心，连自己的母亲都不救，你这真的是……哎呀，老伴，王伯，我给你几分薄面，这次不肯计较。江总，我最后再提醒你一遍，
我跟你们江家已经断绝关系，你们江家发生什么与我无关，我不可能再为你们江家付出一星半点了。你为我们付出什么呢？你别忘了，当初是我把你从孤儿院领回来，让你过上衣食无忧的生活，然后精心的培养你，供你上大学。而你呢，不仅打你弟弟，就连我们求你让你放点血救你妈一命你都不肯，你就是一个喂不熟的白眼狼。江总，你别忘了我在你们江家吃的什么，住的什么，我又是怎么上的学。江陵回来，你们又是怎么对我的？你们自己心里清楚吧？看看啊，你们都看看，这就是我辛辛苦苦养了11年的好儿子呀！不心疼我不说，成天就知道跟我斤斤计较啊！你就是个养不熟的畜生！你看见没？他连我都打呀！王总，后生仔，后生仔。王董，王董，你们认识啊？见过一面，有些缘分。后生仔，这什么情况？一些无关紧要的人，不打紧。无关紧要？我可是你爸！你说无关紧要？你这个数典忘宗的畜生，到现在了还不知道自己的错吗？江总，你有这么好的一个儿子，竟然还敢打他？他好个屁！王总，抱歉，我是说，人家现在只对自己的亲生父母好，根本没对把他养了11年的我好过呀。没对你好过，能力不行，好累。本来这个项目要给你的，看来不用。后生仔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我很看好你的为人，可是你这个拎不清事情的养父，所以这次的项目不能给江家了。让开！王总，再给一次机会嘛。嗨，这是我们的企划案。4年前咱们就合作过。您是了解我们企业的能力的。这次合作一定能够再次共赢啊！王总，是不是我那个逆子哪里得罪你了，才让你再次不跟我合作的？江总，你有一个好儿子，4年前我就说过。什么意思？4年前，如果不是因为你儿子，我根本不会跟你合作。当初他为了帮你拿到这个项目，不顾生命的跳到海里，他很敬重。嘿，王总，你是不是被这个逆子给骗了？他根本就不会游泳，他怎么可能会跳海呀？再说，他要是真的心里有那么一点敬重我，他怎么可能连我的话都不听，让他输点血救他妈的病都不肯？我不知道我的家事，但他跳水是我汪海亲自逼的，你说他怎么不骗我？我汪海年轻的时候不是什么好人，喜欢刁难人，想从我手里拿到合同，那就跟在鲨鱼嘴里抢食一样。你的儿子不顾生命的达到了我的要求，你有一个这样的好儿子，我很羡慕。如果这次项目谈不成，我们江家呀，可能渡不过这个难关喽。江总，不怪你，都是那个王海，欺人太甚，目中无人。走，我再想想其他办法。王总，赶走了老的，又来小的，你又是谁啊？我是江平玉的儿子，我父亲真的很用心在写策划案，希望您能跟他合作。我来到云城这个地界儿，接触了不少人，我汪海最瞧不上的就是江平。做人没底线，做事儿不够果敢，又想要好处，还不肯答应我的要求，孬种。我父亲他不是孬种，他为了江池
为了家庭开支，他已经够累了。我不允许你这么诋毁他。后生仔，我不是来跟你家长里短的。如果想合作，就达到我的要求；如果是来夸你父亲的，那就滚。只要您能跟我父亲合作，什么要求我都答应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王总，他即使到了水边，他也不敢跳。他什么德行我最清楚了，他从小就懦弱无能。江总，看来你们有很深的偏见。懦弱无能的是你，你儿子为了你拼命，他做到，你做不到。我光海是做鱼生的，离不开水。只要你替你父亲跳下去，并且抓到鱼，我就答应跟他合作。好，我跳。好，你比你父亲有种，他听到这个腿都吓软了。不过我话说在前头，如果你今天死在这儿，跟我没有任何关系。如果你后悔了，现在可以。我不后悔。如果您能跟我父亲合作，他一定会很开心。我一定会拿到鱼的。汪总，他不会水，一个旱鸭子，竟然能为他父亲要命。他们没动静了，汪总，捞他。行了，来。不会游泳，竟然敢跳下去，有勇气。不过你没有抓到鱼，没有达到我的要求，所以我不能跟你父亲合作。我梁神磊，你应该履行承诺，跟我们合作。江平玉这个怂货呀，有你这个儿子，他真是好父亲。不过我听说你是他领养的，不是他亲生儿子。既然如此，做我干儿子吧。多谢翁董赏识，但既然我爸领养了我，我就是我爸一辈子儿子，还请翁董另选他人。江平玉，这是你儿子当初跳水的事情，能有一个为你拼命的好儿子，我真不知道要做到什么样子才算好。你怎么又抽上了？不是戒了10多年了吗？我觉得我们还是把阿耀给接回来吧。我早就想把他接回来了，只是他不肯。放心，他和我们江家的关系不是那么轻易说断就能断的。我说了多少遍，找江总是要预约的，天天来有完没完了？我是他儿子，我就是来给他送饭的，送完我就走，您就让我进去吧。还有儿子，江总认你这个儿子吗？又不是亲生的。这汪总突然就答应了跟我们合作，但是为什么还要顺道提一嘴江药呢？或许是爸，这是我自己做的饭，您一定要按时吃，也别太累了，要不然您的胃病又该犯了。恭喜啊爸，终于拿下汪总的项目，您终于能跟他一起合作了。我跟汪总合作这事儿，我还没对外说，你是怎么知道消息的？我昨天答应他的要求了，他答应我说是跟您一起合作。就凭你，我都做不到的事儿，你能做到？江瑶，
好事是你一点都不学呀！啊，撒谎骗人你学得倒挺精。说，消息哪来的？我真是昨天刚答应他的要求，他答应我说跟您一起合作，还不说实话是吧？你是不是在背后调查我才知道的消息？洋洋，我告诉你，我还没死呢，还轮不到你一个洋子来给我真相事。故意来公司送饭是想知道什么啊？这个人居心叵测。你怎么了？不行，我现在就去把阿耀给接回来。成天跟他那个不争气的父母在一起，成什么样子？姐，我刚跟王总谈下合作，我得回去写策划案了。不行，你这身体被江家霍霍的这么虚弱，我怕你项目没完成就中途死了。洋洋，哼，果然离开我们的监督，你真就不学了呀？成天跑到这种地方，玩物丧志了呀？不是，这种地方怎么了？阿耀他身体虚弱，都是拜你们江家所赐，来健身锻炼身体，怎么到你嘴里就成玩物丧志了？我教训我儿子了，还轮到你插嘴？江总，我跟你说一遍，她是我姐，她才是我的家人。你，洋洋，我知道4年前是汪董逼你跳的水，替我拿到了项目，当时确实是爸爸误会你了，是爸爸的不对。这样，咱们把以前的误会和矛盾都给忘了。你现在抓紧时间跟我回去，放点血给你妈治病，到时候咱们一家人还好好相处。江总，以前为你们做那些，就当是报答你们的领养之情了，我不会跟你客气的。那不是我的家，你也不是我爸。好的，给你台阶你不下是吧？你记住，总有一天你会跑过来求我的。小姐，我们都查清楚了，江林在白云山的所作所为都如实记录下来了。江林他居然这么偷奸耍滑！你以为的，终究只是你以为罢了。去，给我查查江林之前还做过什么。快去！是。江阳，难道我之前真误会你了？爸，光石集团有消息了，他们决定把项目交给阿耀哥做。您知道这件事吗？哼，我说这小子怎么硬气了啊？不认江家也不认我的，原来是拿到那个汪董的项目来了。爸，阿耀哥对咱们误会太深了，我害怕他万一拿到项目挣到了钱，就报复咱们。哦，他敢？哼，他觉得他拿到汪董的项目，他翅膀就硬了，他就又觉得他自己行了。哼，我看呀，他跟你比起来，连你的一半都不如。你这样，我现在给你3个亿，虽然说项目暂时汪董给了他，但是这个汪董，他毕竟就是个商人，只要你做的比那个江耀足够优秀，那这个项目最后还是咱们的。儿子，放手去干吧，爸相信你。爸，放心，我一定会证明自己的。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畜生，是时候让他吃点苦头，尝尝失败的味道，这样他就知道了，只有我们江家才是他最稳定的靠山。到时候他就会乖乖的回到我们江家，跪在我们面前来求我们原谅他，然后主动放弃给你妈妈救病。这儿的地势和气候都比较适合养殖，只是江陵来了，他想购买刘家村，和他对接的是刘家村恶霸刘涛。
江陵一直是个欺软怕硬的人，上次教训他一直怀恨在心，只不过是没有机会动手。这次来，应该是受到江平玉的指使，不过遇上刘涛，也只能是他咎由自取。刘家村主事人刘杰和刘涛一直不对付，但真正有话语权的是刘杰，所以刘涛的合同根本不作数。看来这江陵的钱要被骗走了。刘涛利用刘家村捞了不少的钱，上次惹了不该惹的人，他早就想卷钱跑路了。江陵急功心切，肯定会把钱给他送上门去。刘涛这次一定会全力以赴，把他的钱拿走。这刘涛一直是我们购买刘家村的阻碍，这下好，既能让江陵的废物败光钱，又能解决人道，一举两得。这怎么是6个亿？不是说好2个亿吗？你这不是坐地起价吗？那又怎么样？咱我们刘家村收购的大房多了去了，再加上最近余万汪总的到来，抢项目、抢土地的人可不止你一个。毕竟每年这里的利润可以赚10个亿啊！你要是嫌贵啊，可以不买呀，要买的人还多了去了。可是我查到他手里可只有3个亿，你说他会买吗？他会的，因为他太想赢我了，太想证明自己。可是他的钱根本不够收购。他是没有，江家有啊，他可是知道怎么在江家拿钱，毕竟他之前老是在家里拿钱，让我栽赃给我。好，我买。阿弟，刘涛借钱跑了。你说这江陵去刘家村之前，也不好好暗中调查刘家村的情况。啊，我听说这江陵还去刘家村大闹了一场，结果被当地村民给群殴了。愚蠢，出了事儿不想着怎么去找刘涛，反而还去闹事儿。啊，我真不知道他是骗子。你是个猪脑子吗？这么明显的骗局，你居然看不出来？那可是3个亿，3个亿呀！都怪江瑶，他明明知道那个刘涛有问题，他不提醒我，都怪他。好，还有时间，还有办法。你只要我再给你1个亿，你一定要想尽办法，不择手段，从江瑶手里把项目给我抢回来，听明白了没有？钱呢？钱，我的钱呢？江瑶，肯定是江瑶拿的。我猜江陵一定会说我拿家里钱，对吧？难道不是吗？你果然没证明就信了，你也不查查江陵他到底被骗了多少钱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他总共被骗了6亿。是你偷的？你怎么敢的呀你？那可是我江家所有的家产呀！你这个畜生！不都是因为你吗？是你让我跟江瑶去斗的，要怪就怪你自己。哎爸，我刚才就是太着急了，我一时情急才说胡话的，都怪我，都怪我。装不下去了吧？我给了你整整3个亿啊！你居然还偷家里的钱，还死不承认，还想嫁祸给阿耀吗？我想明白了，原来家里之前丢东西丢钱，出各种幺蛾子，都是你整出来嫁祸给阿耀的，对不对？我糊涂呀！我们居然因为你这个畜生一直在冤枉阿耀啊！我现在就要报警，我要让警察来抓了你这个家贼！不要报警，我是你儿子，我是你亲儿子呀，爸！亲儿子呀，亲儿子又怎么样？一个没能力又没出息，出了事只会栽赃嫁祸给阿耀的畜生！我养条狗都不会再养你这样的亲儿子，你明白吗？
你现在知道说我了？这么多年来，你们哪个人不是出生了就让他出生来？现在在这装好人，你真把自己当慈父了！你个畜生，到现在你还死不悔改是吗？你等着，我现在就去报警！你不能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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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江林，你刚才不是看你爸在书房吗？怎么他突然就这么精神跪下来了？我也不知道，刚才阿耀哥给爸打了个电话，不知道阿耀哥给爸说了什么刺激的话，爸突然就很生气，然后就急匆匆出去了，再然后爸又躺这儿。这是真的吗？你没有说谎。姐，妈，这里面有爸和阿耀哥的通话记录，我真的没有说谎，你们为什么不相信？我们没有不信你，只是刚才太突然。快呀，快送你爸去医院！以前你在江家遭了那么多罪，现在啊，必须每隔一段时间都到医院来检查，不然妈妈可要生气了。知道了，妈。哎呀，江夫人，你来干啥？难不成还想逼我回去放血救你啊？阿阳，你怎么能这么跟妈妈说话呢？我能在这里，还不是因为你呀？你到底跟你爸说了些什么，气得他从楼梯上滚下来，伤成那样？医生说他还有可能成为植物人。什么？你搞错了吧？我是跟他说了一些话，但是我想他气的应该不是我，是江玲吧？阿玲，阿玲她怎么了？江夫人，有空查查自己家底儿吧。哎呀，你去看看你爸吧，我们真的错了，快回来吧，妈妈不能没有你啊！我看你是不能没有我的血吧？不是，你误会妈妈了，不是的。不管你是不是因为我的血，我都不会再做你的儿子了。江夫人，咱们的母子缘分早就断了。哎呀！怎么，谁加你了？你的车灯晃到我了，姐。是我车灯晃到你，还是我的朋友廖小姐？行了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的朋友顾思义，华美大校花。这追她的男人呢，可是从云城排到美。但是呢，人家母胎单身，守身如玉。你好，我叫顾思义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你好，我叫江亮。我知道。阿弟，我这个朋友呢可不一般，你可要替我好好照顾他。江亮，你们在干什么？你们在干什么？我说你怎么没时间跟我回家呢？原来是在这忙着和其他女人搂搂抱抱。江阳，我以为你跟其他男人不一样，没想到你们都一样，一样的烂。这就是你说的爱我，护我，一辈子陪着你。你在干什么？你回答我！听到哪部了？
拥抱、亲吻，还是做了。石小姐，虽然我没有必要跟你解释，但是我跟顾小姐刚刚认识，请你不要诋毁她。好啊你，现在就开始维护她了是吧？小瑶，你知道你在做什么？你这叫出轨！我记得跟你有婚约的是江玲吧？我都说过了，我只是拿他当弟弟，我想嫁的是你。可是我不想娶。什么？小瑶，我们那么多年的感情，你怎么能说出这种话？你背叛我们的感情，你就不怕天打雷劈吗？之前背叛我们感情的人是谁呀？是谁？为了江玲一次又一次的背叛我，是谁？为了江玲一次又一次的不信任我，又是谁？为了江玲用尽我们之间的约定。之前，或许我曾经爱过你，但是是你亲手斩断了这份爱，亲手把我推开的。顾小姐，你走吧。江瑶，你今天要是敢带他走，王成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正好，我这辈子也不想联系你。江瑶，明明是你先亲近我的，你凭什么说不爱就不爱了？你凭什么？我不允许！江瑶，你回来！只能是我的，既然你不听我的话，那就别怪我用极端的方式让你回来。江伯父怎么样了？医生说，爸爸这个月如果再醒不过来，很有可能就变成植物人。之前，你和阿耀怎么样了？我会让他回来。你有办法？想让一个人心甘情愿地回到你身边，最重要的是，在他最无助的时刻，做他的依靠。阿耀最近得到了汪董的项目，骄傲的得意忘形，只有把他的骄傲折断，他才能意识到，谁才是他身边最重要的人，谁才能给他想要的一切。把他的骄傲折断？你的意思是，你要毁了他的项目？你这么做他会恨你的。他为什么会恨我？他以前一直把我当做他的光，无时无刻不在追随我。现如今，我只是把一切都恢复到原样而已。石泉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后来看看江伯父，江伯父以前对我那么好，只是没想到，可能以后都见不到了。他最后永远也没习惯。对了，你看见妈妈了吗？生病了，还执意要去公司查账，不知道回来了。什么？他去公司查账？妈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怎么跑这么着急？我们江家濒临破产了，我和你爸存在帮信费的钱全都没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是爸爸。阿林，你快跑，快说清楚！你爸爸干的是什么？他把那6亿拿出来，想要跟阿耀哥争那个项目，然后就被人骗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妈妈，我们现在怎么办呢？我怎么知道怎么办呢？现在公司还有一大堆人等着发工资呢。这要是阿耀哥愿意把汪总的项目让给咱们，这所有的问题不全都迎刃而解了？没错，只要把阿耀的项目抢过来，他就什么都没有了。他一定会回到我们身边的。这项目是阿耀努力争取得来的，我们不能这样做。姐，妈，这阿耀哥不管怎么说，跟咱们也是一家人。他的项目就是咱们江家的项目，虽然他没了项目，可只要他回来在家里上班，这项目不还是他的吗？阿林说的有道理，你爸现在昏迷不醒，到时候这公司还是会交到阿耀和阿林的手中，兜兜转转，这项目不也还是阿耀的吗？项目是汪总的，即使他不给阿耀，那你又怎么能够保证他会把项目交给我们做呢？你们放心吧，我和首富林家有些交情，明天汪董会举办私人宴会，意在和各大企业交换资源。我到时候去求林家，介绍我和汪董见面。汪董对阿耀非常欣赏，我作为他的未婚妻，他一定会把项目给我的。到时候阿耀哥作为汪总的合作商，一定也会到场的。咱们呀，好好的劝劝他，让他把项目让给咱们，救救咱们自己家人。这想必他肯定不会见死不救了。
江耀，今天之后你只能跟我乖乖回家了。你怎么进来的呀？不是拿到一个项目就能成为人上人，在座的哪一位不是世家名门，百年底蕴？而世家之间呢，也有千丝万缕的交情。就比如说，我和首富林家，所以我才能进来。没想到池小姐居然能和林首富攀上交情，看上以后池家能在国际市场站上一脚了。对啊，站在江耀身后那3人就是林首富一家，不过他们怎么和江耀一块进城的？当年我们刚找到阿耀的时候，阿耀就把池姐的照片发给我，让我关照池家，也确实是有很深的交情。不过他也没有见过我，也难怪会在我们面前口出狂言。只可惜他自己不知道这些。阿耀，不过他倒是提醒我了，明天我就有助理，切断和池家所有往来。哎呀，哎，爸，你们先去找老友叙旧吧，这我来处理。阿耀啊，那你就当心。这一家子人脑子有问题，要是受不了了，你再叫我们啊！哎呀，江家出事儿了！妈知道你能得到这个项目很不容易，但是妈真的没办法了，就当妈求求你吧，把这个项目让给江家，救救我们，能渡过难关。你回来以后，妈再把江氏集团交给你。江夫人，咱们先暂且不说我这个项目不会给你了，咱们就说以江氏现在的情况，应该是快要破产了吧？我要一个破产破公司的人。阿耀哥，你把项目让给我们，江仔不就有救了吗？原来是你出的主意啊，江玲，伸手要东西要习惯了吧？怎么不去当乞丐？哎呀，这个项目是我决定的。原来是你啊！之前我再跟你说一遍。我对你已经没有任何感情了，你再也在我这拿不出任何东西。没关系，你不给我，我也有办法拿的。那好啊，那我就等着你的手段。哎呀，别怪我狠心，我只是太爱你了，你只有一无所有，才会乖乖回到我身边。池姐姐对他那么狠，一定是对他没有感情了。到时候拿到项目，我再想办法逼他离开。江氏和池姐姐就都是我的了。江阳，项目准备的怎么样？规划文件已经审批下来了，现在就等着动工了。这个项目是我在云城打响的第一项，对我很重要，不要让失。看来传闻是真的。据说啊，这个汪董很重视江耀这个年轻人，以后咱们要和江耀多走动走动。你说他一个寂寂无名的后生，之前在商界也没有崭露头角，也没有任何的背景与后台，他是怎么被汪董看中的？谁说他没有后台？他不是江家的养子吗？江家算什么后台？一个不如流的小公司而已，而且马上就要破产了。那就说明汪董在意的是这个人的人品。做生意嘛，诚信最重要。汪董，我知道你找人做生意最看重的就是人品，而余生这个项目又需要很多愚公。如果这群愚公在江耀手底下出了事儿，到时候您的生意不就砸他手里了？你又怎么知道愚公在他手上会出事儿？因为江耀曾经抄袭过他弟弟江陵的实验成果。江耀这个人品行不端，人格败坏，到时候愚公肯定看不惯他的所作所为。到时候真要是出了事儿，那大大就不好看。如果大家不相信，可以到江耀曾经就读的学校官网搜查。没想到江耀居然真的抄袭他弟弟的实验成果，还因此被退学了。愚公是最底层的社会人士，他们对于江耀这种品行不端的老板最是嫉恶如仇，到时候肯定会闹事。这愚公闹事啊，可大可小。汪董第一次将渔业让出来，到时候要是真出事，他可赔得30亿。我原本以为他是因为人品好才被汪董看中，原来竟然是个社会渣子。我哥哥呀，从小就在孤儿院长大，这估计是被权势迷晕了吧，才能做出这样的事儿。我们呢，也不想让他一错再错。王董，这也是为您的事业着想吧？他说的对啊，江耀既没后台，江家又挂了，到时候以他的人品，看到那么多钱，经不住诱惑，卷钱跑路了怎么办？之前，这就是你的手段。江耀，这是谁呀？他呀，我是他未婚妻。未婚妻？未婚妻可是最亲密的关系，是要结婚过一辈子的伴侣，居然亲自爆出这种事情，看来这江耀平时作恶多端，连他自己的未婚妻都看不下去。有点道理。江耀，你是不是出轨了？让你未婚妻这么笨？什么狗屁未婚妻？
妈，妈，石小姐，你别乱说，我们可不认你是阿耀的未婚妻。心思这么歹毒，比不上顾思怡半点好，你可不配进我们家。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他颠倒是非。我们阿耀根本就没有抄袭江陵的，反倒是他抄袭我们阿耀的。爸妈，姐，你们别动怒，我来处理就好。阿耀，当初你被人冤枉的时候，我们不在身边，你妈妈为此哭了好久啊。如果我们在，能让你受那么多委屈吗？能让你们受他们那么多苦吗？就是，他们当初就是欺负你生父没人，现在我们在你身边，哪让他们再欺负你？我不能退缩，我必须要和等阿耀失去一切，我再好好道歉，他会回到我身边的。好啊，你们一家说我颠倒黑白是吧？那我问你们，你们有证据证明江耀没有抄袭江陵吗？对，这凡事都要讲证据，你们有证据吗？实验笔记在我手里，学校官网也在说江耀抄袭我。江耀，你翻不了身，你的项目我要定。哎，要证据是吧？我就等你这句话呢。方教授，麻烦您现身吧。方教授，我是江耀的实验导师，我证明江耀没有抄袭江陵的实验成果，他们在造谣。你说造谣就造谣，你说你是教授，你就是教授，你这一面之词能代表什么呀你？这个是我的工作牌，这个是国家颁发给我的荣耀证书。在权威面前，我如果说谎，我可以退位。大家要是不相信的话，可以检查。是国章，是真的。你们怎么证明这东西是真的啊？他们经常接国家的项目，他们怎么会不认识国章呢？而且，谁开早找死吧？好，就算你们说的是真的，那我们学校官网的东西也是真的，是他抄袭的我。现在最假的就是网络造谣了，谁还相信这个？真的东西在这里。人啊，做任何事情都会留下痕迹，就像江耀在实验室里整整泡了3年。虽然你们偷走了他的笔记，可是作为导师，我陪了他3年，我亲眼看着他把实验一步一步地做出来了。这些照片和资料就是证据。诸位都是大企业家，到底是谁抄袭的谁？我想现在已经明白了，真相就摆在眼前，这肯定是江陵抄袭江耀的。对，差点被这持家小姐给骗了，原来是他们在污蔑江耀。就是，江陵啊，偷来的东西总是要还的。啊你，小牛啊，你敢耍我？虽然我不打女人，但是你不打我打，这个女人害了我儿子多少次，我可忍不了。你敢打我？你别忘了，我和首富林家的交情，都要看看你受不受得住这怒火。这女的疯了吧？她不知道打她的是首夫人。什么？她是首富夫人？江耀就是林首富的亲生儿子。你们只是普通的豪门，自然认不出我。不知道我爸爸就是首富林嘉诚，而他的儿子，我的弟弟，就是前不久名声大噪，敢和周叔叫板的林氏集团新任董事长。我们小林董事长刚刚上任，有很多的工作啊，之前一直在忙，没工夫收拾你们。今天好啊，都送上门来了是吧？该死，该死，该死！他居然是首富的儿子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阿离，阿离，快送他去医院！还有他就是首富儿子。既然如此，之前你更不能倒下了，你一定要用自己的方式夺回阿耀。方教授，你今天敢在这里作证，看来是找到更大的靠山了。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啊，池小姐。当初我受你威胁，保持沉默。今天
终于可以赎罪了。还有这条，江耀为你做了那么多事儿，他为了你连实验方向都改变了。我以为你知道真相之后会对他好一些，没想到啊，你把刀子再次插进了他的心。不是的，安瑶，我只是想让你回来。事到如今，我才发现，我一直爱的都是你，我不想让你离开，我想。太爱我，当初你为了江陵，逼得我步步让步，让我失望离开。现在，你又以同样的方式逼我回来，之前，这就是你爱我的方式。我可受不起。我现在就希望你可以离我远远的，彻彻底底的退出我的生活，那我就感激不尽了。谢谢。哎呀，喂，小姐，过去的事情都已经查清楚了，全都是江陵车手陷害江耀先生，包括他不屑于车祸和预班制的事情。详细文件我已经发给你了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你在自导自演。我和阿耀走到这一步，也全都怪我，我一定要亲手承认。林哥，没想到江耀是你的亲生儿子，看来这个项目十拿九稳吧？如果不因为我儿子，你觉得你能得到这个项目吗？没想到江耀居然是林首富的儿子，看来以后云城要换一个传奇商界大佬了。就是，我弟弟，实验科研天才，有实力有魄力，是很多叔伯看中的下一代大佬。池浅，感谢你眼盲心瞎，让他失望离开，不然就你这样的弟媳，我真看不成。当年都是因为他的请求，我们才会对你们池家关照有加，否则你觉得我们怎么可能会去关照一个小企业？什么？哎呀！哎呀！我知道了，之前都是江陵陷害你，我。恭喜你啊，终于知道事情真相了。不过对我来说已经太晚了。哎呀！我不许你跟他在一起。之前，我觉得我话说已经够清楚了。我对你没有任何感情，我跟你也没有任何关系。我跟谁在一起，不关你的事。不会的，哎呀，你对我没有感情，你怎么会让你妈妈照顾我？那是以前，之前，我早就不爱你了。我不信。哎呀，11年，你爱了我整整11年，你怎么可能说不爱就不爱了呢？因为我已经遇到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。之前，这个世界上没有谁会一直等着谁。现在，他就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。那个，刚才为了让他死心，说了很多冒犯你的话，不好意思啊。这怎么能算冒犯呢？明明是我听过最动听的情话。什么？不过你刚才有一句话说的不对，就是这个世界上真的会有一个人一直等着另外一个人。江耀，我很开心，你刚才跟我说了那么多冒犯的话，因为我喜欢你很久了。我喜欢初一3班只追在池浅身后的江耀，我喜欢17岁被池浅冷漠对待却依然还不肯放弃的江耀，我更喜欢为了池浅不惜一切改变自己科研方向的江耀。也许你从来都没有注意到过我，可我一直都在你身边。我看江陵这个实验成果怎么和江耀的长得一模一样？你该不会是抄袭江耀的吧？顾小姐，你不用那么着急拒绝我的。我知道你刚从上一段感情才走出来不久，也很难再进入到下一段感情的，对吧？但我会一直等你的，江耀。你给我个等你的机会好不好？
宁，你怎么了？啊，爸爸醒了！大江，你醒了？阿耀呢？不行，阿耀他没来。没想到他还是不肯来见我呀。快去把阿耀给我找回来！如果他在亲生父母要钱的话，只要他愿意把阿耀给咱们还回来，多少钱我付出。阿耀他不会回来了。没想到他的亲生父母竟然就是林少妇。没想到他的亲生父母居然是林首富，之前还好几次对人家出言不逊过。这个白眼狼都把你推下楼梯了，伤成这样，你怎么还这么挂念他呢？你不能去，你不能去！糊涂啊！推我下楼的不是江瑶，是江陵啊！怎么可能啊，爸，真是江陵。我们最近一直都误会了阿耀。爸，那些钱，那钱也是江陵偷的。对了，咱们家现在怎么样了？江陵在您昏迷后害得江家破产，如今我的房子被回收了，还欠了3000万的外债。哼，你们都没想到吧？没想到罪魁祸首就在我们身边。就算这样，但也是阿耀把阿林逼成坏人的。你们忘了阿耀对阿林做了什么？要不是阿耀一直想祸害阿林，我相信阿林还是那个乖孩子。他当年可是一心想开始告诉阿林的呀。当年开车要撞江陵的人不是阿耀。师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刚刚说什么？我说当年车祸那件事并非阿耀所为，是我们误会了阿耀。怎么可能？一定是阿耀啊！阿耀一直嫉妒阿林，不是他，又能会是谁呢？师姐，你是不是发现什么的？当年那场车祸是江陵自导自演的一出好戏。这不可能！阿林他怎么不可能？当年那场车祸就是江陵故意嫁祸给阿耀的，就是我们误会了阿耀。不仅如此，还有在泳池的那天，也是江陵故意诬陷阿耀推他下水。你们自己看，这就是你们心中完美阿玲的真实形象。这段视频是我从别墅拷贝来的，当时我们所有人都听江柳的话，甚至没有一个人愿意去看真实的监控录像，所以一直都是我们误会了阿耀。我不是，居然一直伤害阿耀。我不配做阿耀的父亲，阿耀一直没有对不起我们江家，是我们江家一直对不起阿耀。爸，我现在要去找他，我要亲自给他去道歉，你别拦着我。去找他？为什么去找他？他这些年虽然受了些委屈，但他在我们江家也享受到不少好处啊！妈，你在说什么？这些东西绝对不能流传出去，更不能让阿耀知道。我知道阿林是做错了，但是他纵有千错万错，他也是我们江家的孩子，是我的亲儿子，是你的亲弟弟呀！江阿姨，你怎么到现在还是黑白不分？我黑白不分怎么了？阿耀他走就让他走好了。阿林他千错万错，他也是我的儿子，我的亲儿子。我们现在只想保住我的亲儿子。
哎呀，好一场母爱情深的大戏啊！哎呦，弟弟，你来干什么？谁让你来的？没别的意思，我来是给你们送一份礼物。我送什么东西？你们自己看呢。你们一直视为掌中宝，命根子江良，其实压根儿就不是你们亲生儿子，是个冒牌货。是不可能，江陵怎么不是我的江陵呢？他怎么就不会是我的江陵呢？你自己看呢。你们的亲生儿子江陵，早在走丢那一年就死了。而现在江陵原本名叫江六，因为在家中排行老六。你们的亲生儿子是在11岁那年死的。后来是江陵的父母捡到他的玉扳指和其他物品，因为当时信息不发达，所以不知道这些东西是干嘛用的。直到你们在各地散发找儿子的事情，他们就到处打听你儿子之前的事儿，让江陵学了他整整8年。3年前，他们家谋划着跟你们江家相认。不可能！你骗人！是你骗我们的！我们的儿子，他怎么可能死呢？啊！行了，我们的孩子，闭嘴吧！事实就这么发展了，苏雪，咱们就认清这个事实吧。现在的江陵，他不是我们的儿子呀。可笑吧？你们一直骂我是冒牌货，没想到找回来也是个冒牌货。你们江家破产消息已经传播到四处各地，我相信江陵父母很快就会找上门来，因为你们江家已经没有利用价值。哎呦，哎呦！没想到啊，我们的亲儿子早就死了，我们亲自培养的儿子又不认我们了啊！我们一直视为掌中宝疼爱的儿子，居然是个冒牌货！石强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哎呀，哎呀！妈，我想到能让江耀身败名裂的办法了，就是在他养殖的姚家村。大妈，看见我醒了，很失望是吧？不是的吧？我错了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不是故意，所以你就把所有一切都嫁祸给阿耀。不是的，姐，我就是太害怕了，我所以才会那么做的。姐，你原谅我这次好不好？妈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别生气好不好？我当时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所以才会嫁祸给哥哥的。我求你了，你原谅我这一次好不好？你这样的事做的还少吗？你以前为了赶走阿耀，故意惹出很多事端的嫁祸给他，你到底还要憋到什么时候啊？你们都知道了。我都知道了，江。妈，我知道错，我以后再也不会这样了。我求你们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爸，我错了，我知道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不该把你推下了，我更不应该把所有的事情都赖在哥哥头上。我求你了，你就看在我是你亲儿子份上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好一个亲生儿子！对呀，爸，我是你的亲儿子呀！你当初还想把我送进牢里，这虎毒还尚不食子呢，哪有把自己亲儿子送进牢里的？你演够了没有？天底下怎么有你这么恶毒的畜生？妈，你怎么能打我呢？我是你的亲儿子，亲生儿子。你谋划了11年来到江家，江陵，还要骗我们到什么时候？我们的亲儿子早就死了，江陵。不是江陵，你认为你瞒到了一时，你还能瞒到了一世吗？你这个冒牌货，你真的是很让我恶心。你们我们都知道，
谁告诉你们的？是不是江耀？这又怎么样？江耀他也是一个冒牌的。他就算不是我们亲生的，但是他也是光明正大被我们领养回来的呀！你能跟他比吗？他一直养在我们身边，论学识、论能力，他都比你好，样样比你强。我们早已经把他当成亲儿子了。亲儿子，我的好妈妈，你真把他当成你的儿子了吗？你就把他当成一条狗而已。他从11岁开始进入江家，你就开始让他做事了，每个月就给他200块钱，连饭都吃不饱，住得跟狗一样。照我看来呀，他在江家过得连路边的乞丐都不如。可是呢，他为了给你求药，宁愿去跪满1000个台阶。你说他不孝，你还指望我给你求药？你做梦吧你！不要说了，不要说了，你闭嘴吧你！怎么戳到你痛处了？原来你也知道疼啊！我看你是装的吧？你说我坏，你比我更坏。你明知道他不会游泳，还让他下水。他为了你去争取和汪海的合作，可你呢？你让我去抢了他的项目，恩将仇报也不过如此吧？你还指望着让他回来？够了，江爷，你给我滚！还有你呢，江明，你别忘了，是你提出把江耀的科研成果让给我的，我的好姐姐。你们知不知道一个科研成果有多难？他整整努力了3年，可到了最后，还不是你帮我去造谣，让全网去网暴他？可怜他还救了你，被那些混混打了个半死不活。可你呢？你让他滚了。我不妨大胆承认，自从我来到江家之后，这所有的一切都是我造谣诬陷的他。他连一件伤害我的事儿都没有干过。可这又能怎么样？你们还是会疼我、相信我，帮着我去伤害他。你们才是罪魁祸首。畜生！你这个畜生！怎么？这些事情你们不是都很清楚吗？现在在这儿开始装上了。他不在，他已经走了，他已经抛弃你们，去奔向他的首富父母了。滚！滚！我这辈子永远都不想见到你。现在不想见到我了？你忘了当初把我有多宝贝了，我的好妈妈。你们怎么来了？狗东西，这家人破产了，我们等了你1个月，还不给你滚回去？我不回去。不回去啊！家里的猪还等着你喂呢，你不回去是呗？这3年不是从江家拿了很多钱吗？足足有1个亿。咱们都这么有钱了，还养什么猪呀？哼，1个亿哪够？你家里3个哥哥2个姐姐，不得准备彩礼和嫁妆呀？剩下的我都说了。哼，你当然要回去喂猪。一毛都没了。哼，你们全都给赌输了，那我呢？我怎么办？王八蛋，敢吼咱妈了是吧？我他妈打死你！他们说什么？你从我们江家偷了整整1个亿给他们？哼，是又怎么样？老不死的东西！我儿子能偷1个亿出来，那是他有本事。要怪只能怪你们丑。你。没用的东西，你还想扶他们？扶他们干嘛？我才是你妈！他们家都破产了，你也不用再演你的大好儿子了。你瞧瞧，这一个个要死不活的，还守在这干嘛？赶紧走，免得招来晦气。走。利索点儿，在外面待饭真当自己少爷了。哎，你拿我东西干什么？这些东西不能买。滚一边去！这萧夏你穿这么好干嘛？他真以为你能再到城里去当你的大少爷？当然能了。之前池家大小姐你们知道吗？啊，她喜欢我，你们出去打听打听，她为了我伤害了那个江耀多少次？没错，我们江家是破产了，但是池家有钱呀。他那么喜欢我，他一定会来找我的。到时候要是让他知道你们敢当我的东西，还敢打我，他一定不会放过你们的。你说他在意你啊？可这都1个多月了，也没见他过来找你吗？嘉玲，是姐姐，我等了你1个月，你终于来找我了。我这1个月吃不好睡不好，他们还欺负我。是姐姐，快让你的人把他们抓起来！哎，我们错了，大小姐，饶了我们吧。嘉玲，
你之前对阿耀做了那么多事，你还指望我能帮你？是，做梦！能上去1000倍、10000倍，都还我！那个时候出车祸那件事，是你自导自演。还有泳池那件事，也是你陷害的阿耀。江阳，你就是个地里的臭虫，阴沟里的老鼠，你居然还指望我能喜欢你？你不是吗，池姐姐？你别叫我池姐姐，不配！我就不明白为什么了。江耀他也不是江家的亲儿子，你为什么不喜欢我？为什么你们每个人都可怜江耀？为什么你们都觉得他好？我的都是一样的。为什么你们要厚此薄彼、区别对待？为什么？因为他即便没有身份的加持，他依然能在人群里光芒万丈。可你什么都做不到，你什么都没有他优秀，他哪一点都比你强，无论是人品、天赋还是学识，你永远都做不好，你永远都比不过他。是因为我从小就没有受到良好的教育。你敢说你在江家这3年没有受到良好的教育吗？你有，你就知道做一些上不得台面的勾当，就知道吃喝玩乐，不学无术。给我打，给我狠狠的打，打完之后我亲手送他进监狱。师姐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我不服！我不服！喂，池总，不好了！林首富切断池家所有的生意往来，现在所有的合作方听到消息后都要和我们解约，股东们也纷纷撤股了。你快回来呀！什么？谢谢你，池姐。江家破产后又负债累累，我实在没钱付爸妈的医药费了，只能租个房先离开医院了。等我有钱了，我一定还你。家伯父伯母怎么样了？爸已经成植物人了，妈，医生说妈的病活不过1年了，如今已经神志不清了。抱歉，我帮不了你。林家自从切断我们家的一切生意往来后，石家也濒临破产了。阿耀，是阿耀回来了吗？妈，阿耀他要晚上再回来，我给你打开电视，你先看着等他，好不好？啊。林先生，如今已经完成某项，成为福布斯榜上最有潜力的青年企业家。接下来您有什么打算呢？我想把重心放在国外市场，以后长期定居在国外。大家都很想了解您目前的婚姻状态，您是否方便告诉广大网友您的私事呢？目前单身，但很快就不是了。思义，顾思义，科研界出圈的顶级美女。阿耀，我曾经说过要一直等你，可我现在真的等不及了。毕竟你现在真的太优秀了，而且我也不想再错过你了。阿耀，你娶我好吗？这种事怎么能让你来呢？思义，嫁给我好吗？我愿意。师姐，师姐，之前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